白山水带来的不仅是水，而是长白山岁月沉淀的纯净，更带着大自然的天赐祝福。长白山，白山水。新民朋友们，下午好，欢迎收看第23届农心新拉面杯世界围棋团体赛最后一局的赛事直播，我是贾刚露。今天特别荣幸的请到了彭泉老师，彭老师好。露露好，也是棋友们大家下午好，我是非常荣幸再次来到天围棋，为大家今天带来农心杯，应该是这一届的一个收官之战啊，对，冠军之战啊。是的，那这一届呢，由于应该说在最后一阶段啊，申真旭的一个出色的发挥，那么现在的话是最终的决战是日韩来决出本届的冠军。那么日本队的主帅呢是伊利辽九段。对，然后我们可能看节目的球也知道了，昨天的话柯洁也是负于了申真旭啊。对，也是被很多人认为可能是提前的这个冠亚的决战啊。但不管怎么样，这个是负于了申真旭，所以说中国队遗憾的这一届那个这个提前出局了啊。是的，这也是我们就是时隔了16年哈，就是拿到了这个农心杯第三的一个成绩啊。那当然，我觉得所有的高手们也都憋着一股劲儿吧，他们应该在接下来的世界比赛，比如说春兰杯，然后包括再下一年的农心杯呢，肯定也是憋着劲儿有好的发挥。胜败乃兵家常事啊，那个没有一直赢的将军啊，也没有一直输的，所以说我觉得就是通过这次比赛，我们看到了井上裕太啊，包括申真旭那个一个两位这个一个非常完美的发挥啊，我们觉得希望大家这个取长补短吧，我们的这些高手们啊。是的，那伊利辽九段呢也是一个很有故事的这个职业棋手，因为呢他不仅成绩在日本特别顶尖啊，他也是一直坚持读完了学业，现在也从早稻田大学毕业，这也是日本非常好的学校，所以相当于也是把两条路都兼顾得很不错。就是伊利辽的话也是现在日本排名前几位的选手，然后因为今天要下这盘棋嘛，我要直播这盘棋，所以我也是昨天特意去查了一下，他最近也是状态非常不错，四连胜啊，是的，而且他的四连胜的含金量非常高啊，都是像井上裕太、什么枝野虎丸这样的日本的最顶尖的高手、啊，是的，而且他在日本的最大的这个国内的头衔战中，棋圣战中，现在是以3-1的比分啊，棋番胜负，是的，遥遥领先井上裕太啊，井上的棋圣很有可能就不保了啊。对，那想想井上裕太在我们这届农心杯上的表现啊，那其实今天的伊利辽可能也会带来很好的冲击。对，主要是大家想一想吧，所以为什么日本敢把井上放到前面出场啊，然后把伊利辽压到主将位，我相信这都是有考量的。对，确实伊利辽这现在最近的这个战绩和整个的状态也担得起日本主将的这个担子，我觉得啊。对，当然了，能不能战胜申真旭我们再说啊。是的，毕竟他的对手非常的强大啊。这也是我们先都希望两位棋手能够下出更精彩的棋局吧。对，因为虽然说中国出局我们稍微有点遗憾啊，但不管怎么样的这盘棋还是对于双方来说都非常非常的关键啊，我们看一下两位主将的发挥啊。好的，那我们今天呢也可以就是大家一起不带什么特别鲜明的立场来好好欣赏一场精彩的对决。对对对对，看其实呢从纸面的实力上来说，可能我相信其实我们更多其实我们会认为小生会更占据一些上风啊，但是呢真正下起来我觉得其实总体来说还是胜负难料的。对。而且说实话从这个我们个人的这种情感来说，露露啊，就是其实这么多年，刚才我们也说了，其实日本特别在这种农心杯赛事上也是整体战绩比较低迷嘛。相对来说。对，所以说如果我们假设啊，对，伊利辽今天能够就是战胜申真旭的话，我相信对日本的这个整个的围棋甚至整个的这个士气都有一个巨大的提振啊，虽然说难度非常非常大，但我们这只是假设啊，球们啊，因为我们今天不带视角了嘛，就可以跟大家闲聊了嘛，对，就是其实对我觉得日本也是一针强心剂啊，特别是井上裕太，井上前面四连胜嘛，干掉了很多中韩的这个世界冠军，对，再由伊利辽来收官的话，我觉得对吧，又战胜了，如果战胜了分量最重的小生的话啊。当然如果是韩国夺冠的话也是在意料之中嘛，因为小生最近的状态确实非常的爆棚啊，而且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一两年来包括之前的
跟朴槿桓的那个番棋的7-0啊、嗯、就是很明显的是一个明显一个上升期的一个状态啊，在国内的整个的胜率也是在这个一个非常夸张的一个状态中，我觉得很多数据应该说是直逼那个当年巅峰的李昌镐老师啊，就是所以说我们会看到，而且非常年轻小生啊，是说今天的话说实话一力聊的这个担子要重一点啊，嗯，而且我还想问一个小花边，不知道陆知不知道啊，因为我听一些棋友说啊，嗯，听一些棋友说都会很亲切的把一力聊称为聊神啊，啊，为什么叫聊神我不太清楚啊，就这个就是我看他们都会叫一聊叫聊神啊、哦、我也有听过，但是其实具体的原因我对具体原因我不知道啊、嗯、然后反正他就对他因为每个人都有一些外号亲切的那个说法嘛，被棋友们亲切的称为对啊、但是为什么比如说景山玉泰就叫景山啊，嗯，然后到一聊神就叫聊神了啊，我觉得很神奇啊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个档次感觉就上去了啊，就有的棋友们说话也很有意思啊。啊，但是呢，对，然后比如说知野虎丸就是虎丸，对对对，是普通的，对不对？对对对，只有我们的辽神格外的。对，他就为什么那个知野虎丸就叫虎丸嘛？啊，对，很奇怪啊。嗯，就是这我也很好奇，但是我具体我不清楚啊，棋友们啊。我猜测是不是因为伊利辽首先他也是力战型的嘛，他有的时候如果说力量很大，然后下出来的棋呢也其实也很好看，而且啊其实我感觉棋友们比较喜欢给大家起两个字的名字嘛，然后我猜测了一下这个伊利辽如果从他本身的名字来断的话不是很好断啊，他是三个字的， 对， 对，因为你看从姓呢听起来又没有景山顺口，对，但是辽这个是吧、啊、他可能就给他加一个啊、加一个，然后这为什么加上这个就不知道了，哎、不知道而知啊，就告诉给大家聊个很开心的小花絮啊。嗯，对。然后就我们来看看棋啊，就上来就是双方的一个互相点三三了，这盘棋应该会，最终的决战嘛，会下得非常的谨慎，嗯、我觉得，特别是在小生这边，小生的话，昨天刚刚是这个一个大战，刚刚赢了柯洁，这盘棋说实话站在他的视角或者韩国的视角里，肯定是不希望输的。对，基本上就是说实话在之前无论是采访也好还是说整个大家的预测也好，其实基本上始终觉得是中韩是这一届的冠亚争夺。那么现在他已经战胜了最强大的对手，然后面对伊利辽的时候他的心理上难免会有一种是不是我应该还是赢面大一点。对，所以说我们反映在棋局中的话就很有可能会下一些最普通的棋。对。就他会其实会不自觉的下一些。希望能够谨慎一点。对，相对平稳的一些招法啊，我觉得就是因为确实实实在在来讲呢，从综合实力来说呢，应该说那个小生还是应该是稍占上风的啊。嗯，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比较公认的。虽然说医疗也很强啊，但是你要说是要跟那个最顶尖的几位棋手比肩的话，还是有一点小的困难的。对，所以说他自己也会可能不自觉的会认为呢，我只要把棋稳住啊，下一些大家普通的棋。把棋往后拖啊，然后可能机会就比较大。但是开局的话其实互相点三三我觉得没太多介绍的了。然后这棋跳的话也是给大家再老生常谈一下，就是他跳的话主要是需要一个真子有力。对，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真子，因为段里面的时候你必须要吃这个。对，棋友们要去注意一下这个真子，如果真子不利不太建议跳，你用二路飞就好了。嗯，如果现在是可以的嘛，因为大家看到这边的这个右上的角是黑棋的。所以说呢，白的暂时动不了手，白的如果在这个右上去处理棋的话，那黑的马上就会补了。补完之后呢，这个形状会显得更加的饱满一些，特别是跟，这个飞的尖来相比啊。嗯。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两步棋虽然看似大同小异，但是呢，跳了尖会比飞的尖会更加的充分一点。它主要体现在这个压的这个压头的这个上面啊。嗯。就是你尖起来，我们还可以通过压头，相信可能其实我们都见过这样的一个。形状对挤它粘或者虎嘛，然后再搬一下，对，而且在我们高手对局中也经常会见得到。那这样的话呢，我们会看到黑棋可以先手压迫白棋的这个发展啊。但是呢，如果是这样跳了尖的话呢，白的就没有办法做真先手了，他基本上只能花一手棋去飞， 对， 对吧？嗯，你就把黑的飞和白的跳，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基本上是一个趋同的一个状态。但是黑的这个飞了尖之后有一个压。这里的话它就只能是单飞了。压的话如果你脱先它这样过来的话，我们会看到明显
会比刚才我们同样在这边摆一个飞啊。嗯，就你的后续手段要厉害。对，我们会看到明显的这样压了跳会更紧凑一些，而且这里双飞的话还有断点嘛，所以说这也是摆黑棋跳了尖的一个原因。这个手法的话呢，在冠军们的这个对局中已经非常常见了，而且也算是一个常规套路了。对，所以棋友们其实可以记一下，就通常来讲，如果能下成这样，是比飞了尖的要稍微好一些的。但是它的坏处也有，坏处就是呢，我们大多数看到飞完之后，他就不着急尖、对，这手棋不是说特别急迫的。对，他会留到很久以后才下。是，但是呢，如果你这里就不同了。跳的话，由于我们是扛了一个真子的，一旦稍微有外面有点风吹草动，你这个地方马上就得补棋。对，而且就算是争子不利，比如说如果你一旦要去攻击他来过来的话、那么白棋可以冲断外面去吃角。对，所以这个也可以给大家。对，所以这步跳来讲的话呢，它也是有它不好的一点。它不好一点就是速度会稍微的有一点迟缓。嗯，马上得去二路尖补棋，飞的话呢，这步尖可以暂缓下。对。所以跟格局有关系，比如说如果你现在觉得这条边这两手棋非常有必要的话，那你就可以抢一个跳，然后下一手再补。对对。但如果说你觉得这条边其实还好，那可能飞的话你就相对双方对这里都没有那么着急。对，飞完之后他就不着急尖起来了。所以说有利有弊吧，这也是我们希望把这个小的这个利弊呢能够带给棋友们，让棋友们呢平时去对局中去选择的时候呢，根据你的不同的风格，根据一些不同的场合，大家自己去自行选择。嗯，因为这两步棋从这个纸面上来说都是正着，都是完全可以下的。对，然后现在的话呢，白棋是选择的挂这个角。我觉得高挂就很明显了，路就是因为低挂的话怕吃夹击嘛，这个棋很容易陷入到一个混战中，比如说我一个二尖夹或者一尖夹，现在都很常见，然后你一飞压我一冲断，嗯，这样的话呢，双方就会在这个局部超级复杂，大打出手啊。对，所以说从高挂的视角里，已经其实可以感受到今天的小生的这个整个心态啊，他说白了还是会认为到自己会稍稍的有一点那种，对吧？对，就他不希望说比如说展开一场五对五的这种搏杀，一上来就对大面积的这个冲突，肯定是他不希望看到的。就他最希望看到就是正常的布局过渡，然后过渡到中盘，按部就班的，对，一步一步推演下去，对，过渡到中盘，甚至中后盘的官子，哪怕中盘不占优他也不慌，因为他是综合实力，感觉他会自己更自信一点啊。这也是一个，所以说他这时候就会选一个高挂，高挂的话夹击的这个频率就会低很多，那黑的基本上像我见高手基本上都拖。对，这样的话白棋可能相对来说这个选择对时控不是那么友好，但它很简明。反正人人都会下。对，就避免了。我们大家都会学定式的时候都是第一个学第三个学的啊，前三个定式。所以说这个定式呢，而且也没太多可以解释的，就是一个标准的两分定式。这样的话它猜完之后呢，也是限制一下右上的这三个子。嗯。对吧，如果你再猜过来那就是铺地板啊！你不猜，以后我慢慢猜。对，也很大。我就一步步往前拱啊。对，这样的话呢，请我们看整个格局，其实这里就基本上确定了，这就是一盘，会是一盘漫长的拉锯战。那拉锯战的这种功夫棋的话呢，就会考验到双方对棋的一些细微处的一些这个控制掌控啊。很显然，小生会更自信一点。对，也是刚才陆陆琪也介绍了。这样的话也是避开对手一力聊的这种力战的风格。嗯。所以说我觉得从这些棋来看，其实我觉得这一两年的小生啊，就是他成长的明显非常的成熟啊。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如果大家看过这几天看龙兴杯的话，他在跟柯洁之前的那盘跟那个日本的于正棋下的时候，他就下了一些新小目，各种的小目，对吧，然后下得很复杂那个棋，但是呢现在来看那个并不是他最擅长的布局。然后你看等到主将决战的时候，包括昨天跟柯洁，今天跟一力聊，我们熟悉的二连星就回来了。对，就是实际上呢就是非常的清晰，就是我们把最熟悉的，对，最精炼的布局，最精炼的，用在最关键的最擅长的布局，对，用在刀刃上啊。是的，对吧，所以说就从这一点就看出来，其实成长还是非常的明显的，就是不完完全全用技术在下棋了。对，就是已经下得非常的，我觉得审时度势啊。这个就是一个绝顶高手那个必备的一个素质。其实任何的领军人物，不管哪个国家的，对吧？他下到最后，他为什么能领军？其实我觉得就在这种细节方面。如果
只讲钻研了一些，只讲技术，其实很多都差不多的，那个时代有很多棋手可能都跟你五五开，但是他就是由于这些节奏的变化，包括一些这个棋的这种形式的变化，对吧？像今天知道伊利辽比，对吧，比较喜欢战斗，那我就给你铺个地板，嗯，就把你引向自己你不是很擅长那个领域，对吧，我就后面你犯错我就好抓你的这个失误，嗯，所以说从这上面来看应该是越来越成熟了啊。对，说实话这里也是真心是希望我们的各位世界冠军们啊，应该把小生当成一个课题了啊，应该好好的这个看一看他怎么样，就不要把他当成那个以前那个小朋友了，对吧，就三日不见当刮目相看嘛，所以说应该提上，这两年他的成长还是很迅速的，对，提上日程我觉得应该好好的去研究一下人家为什么进步的点在哪里，厉害的点在哪里，只有这样我觉得我们才能在未来那个正视这个问题之后，才能在未来，对吧，能够重新战胜小生，甚至能够出碾压小生的棋手。对，你必须要承认人家的这种进步，其实围棋每个高手都一样的嘛，嗯，都是在这种过程中去成长的棋友们，嗯，对，所以这盘棋我觉得下到这步拆边，我觉得小生下得非常很棒啊，棋友们，嗯，就选择了一个他今天也是战略也好，或者说他思路特别清晰，他知道他在面对这样的对手的时候他该怎么办，所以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很多高手他在面临不同的对手他选择的这种策略啊都是不同的，对，是有针对性的，他会有不同的策略出现嘛，嗯，所以说我们来看一看伊利辽吧，就是怎么样能够扭转这种我觉得昏昏欲睡的局面啊，看不看看伊利辽怎么办啊，接着来看。他先打入。打入这里就是一个空降兵了，或者是一个侦察兵啊，骚扰一下黑白的，其实基本上会压啊。嗯。因为这边有子你打入可能还有别的，你现在没子我肯定是压的，然后下步棋很有意思的路啊。对。我觉得这也就是可能现在围棋最新的一种理解啊。对，虚晃一枪。因为他肯定知道你会压的。嗯。其实我们可能棋友们就会觉得很奇怪，那他为什么要走这步，他其实走这步最大的目的是让你这边留下一些余位。我们假定他这步棋，其实这步棋可能是要下的。嗯。因为别的地方没有太多大场了，被拆过来很难受这三个。对，这步棋可能是攻守都兼备的一手棋。又扩张自己的这个边，又威胁黑棋这三个子的眼位。嗯。所以黑的大概率要拆，但他拆的话他应该会担心对方这样搭过来。搭过来之后呢，黑的大概率要去搬长。嗯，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再看以后你再打入，他也可能就不盖了。对，因为我这不是后了吗？以后你再打入，嗯，那我通过计算，我有可能是直接对对对，把你留下来，直接把你那个镇住。但是呢，我没有这些子，你镇不了这里的象眼，直接可以穿出来。所以他的这个目的和这个想法呢，非常的明确。他打一下之后呢，因为你不可能为了这一点点小便宜，你去这里缩的。对吧，这是不可能的。如果你再推一个，那其实我也能接受，等于是你没有靠你自己去煎了一个。虽然说我们点一下肯定是损失，有点损的，但是呢，这点损失是可以接受的。毕竟逼你走了一步非常速度非常慢的棋，嗯，所以说他这样就非常攻守兼备的一步棋打入了拆。其实棋我们可以直接拿来用，我觉得非常的好用啊。如果对方补棋，那我们就当先手便宜了，继续抢占大场。如果对方不补啊，那肯定后面有手段，我们这里可以立下来。对。直接就搬过来，通过这个渡过的话，威胁白棋的这个整块棋的安定，而且呢，我们本身渡过也有很多时控，是的，如果是他还是按实战的这样压的话呢，我们看到好处也是非常明确的，就这一下交换，交换之后，我们会看到黑白的肯定不可能补嘛，嗯，所以小生一定是会去这里手脚，那手脚完之后，我们看看伊利辽这里怎么动的，我觉得这非常有代表性这个地方，对，所以这里的手段应该说打入了再一逼啊，是棋友们基本上类似的场合就可以直接直接可以用，你就直接照伊利辽这个棋下就行了，非常的好用啊，棋友们。嗯，然后小飞手脚呢也是这个地方，不管是挂哪一边啊，棋友们看到也是最后一个大场啊。对，白棋先搬了一下。对，为什么先搬一下呢？我们也给大家做个说明。其实先搬，如果我先走别的，先搬也是防止黑棋这里去欺负这个角的一个手段。嗯，比如说，但是呢，这个手段呢，就先搬一下脱先呢，就是我们先摆一下小生这个棋了。大家一定要注意一点，平时是绝对不能先搬的。比如说你这时候先搬一下，这手肯定不行的，哦，棋友们这里被打拔，这一下损失太惨重了，太惨重了，就巨大，因为会帮对方去做活，帮对方去摆眼。对，一下子就厚了。对，所以说他只有一个场合可以用这个搬了脱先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会看到在这个局部黑棋已经搭起了一座小堡垒了。对，后上加后的时候。而且说某种程度上已经是
不可能被很难被白了再攻击的这种情况下、嗯、这时候他就会选择一个二路扳完脱先的一个手法啊，棋友们。而且这个手法它的好处在哪里呢？以后我们继续给大家讲他为什么要先扳一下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嗯、如果我现在直接走，彭老师这里黑棋有什么手段呢？这里的话就会被黑的先扳一下啊。嗯，扳一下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搭下来啊，棋友们看到、嗯、搭下来之后呢，这里的话我们会看到，如果你在冲，嗯。这里断开之后，你这下吃不到了、吃不到之后呢，你只能这么吃。对，吃的话我们就能这样拍下来了啊。嗯，就是这样的话呢，我们会看到这个角上呢会被黑棋进行了一个类似的一个封锁的这种状态啊，棋友们。对，这里应该也是很多棋友其实都见过，就是这种搬了一跨或者说搬了靠。这个手段其实就是点三三的一个后续啊、应该说非常的常见、嗯、对，陆说的很对，就是说这个局部这个形状其实大家也不陌生啊，嗯，他先搬一下就是为了防止这个非常经典的这样的一个定式的这个出现啊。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如果白棋搬到了一下之后啊，我们刚刚说如果不搬的话有这样一个手段，搬了一靠的手段，我们再给大家看一看这样搬了一靠。因为你这样吃这边没有什么意思，它粘完之后，对，我们按照如果定式这样停完，因为这边很小嘛，我们会看到明显这边更宽，上面更宽，而右边更窄，所以说这样的交换对于白棋现在是不利的。如果你冲的话呢，就会被我们包住啊，但就只能这样。这个打吃十字架已经不行了啊，十字架没有路可去了，请我们注意啊，因为这里多三个黑子，如果这个被定式就崩了，你直接就无路可走了。虽然能活，但肯定是很惨，很委屈啊，所以说。这也就是为什么白棋先搬一下的原因啊。这时候首先呢，黑的这边有三个坚硬的子，很厚了，他不担心打拔之后损眼位。第二，他防止刚才我们说的这个靠。搬完之后呢，你就这个就不存在了。我们再仔细看，你如果还是照葫芦画瓢的话，对，我如果再跨你呢，那我们就可以冲了啊。这时候我们就不吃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往外抢了啊。通过这一下交换防住了，防止了你这个low吃。如果没有这个交换，直接被关门了啊。对，所以说这个也是非常细腻的一步棋啊。但是呢，使用的这个场景大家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注意。为什么再三的重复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去使用的时候，这种先手搬一下，虽然能防住搬了靠，但是一定是这个附近有很多黑子，嗯，就摆黑的这块棋已经很坚实的情况下，他才会搬，因为总体上说黑的搬粘。跟黑的打拔现在基本上没有什么区别，对，是在这种我后上加后非常的狭窄了，已经这个地方，所以说他搬一下呢，防止搬了靠，这时候再去手脚啊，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小技巧啊。对，但就是要像彭老师提醒的，这里黑棋一定要非常多子，一般来说只有一颗的话，白棋轻易都是都不行的，不行的，一定要这边非常非常厚实啊，嗯，才能搬了脱先啊。对，所以这个使用的这个小技巧，大家一定要记好了啊。对，郭然说，哎，我记得深圳去搬过啊，我也搬。对，这个就可能弄巧成拙了。对，这为什么在这里我们停留那么久的原因？好了，我们继续往下看啊。对，所以其实今天这盘棋的布局啊，其实两个地方，这个先打入了再逼，还有包括黑棋后了以后，白棋可以搬一下，都是棋友们可以借鉴的，对，很好用的下法。然后我们看到这个接下来的后续，这个影子，我们马上就。一力聊就告诉我们该怎么下了，我们来看一看啊。就这下打入到底便宜在哪儿了呢？马上就开始了。接下来他搬，他搬啊，那你要断我，那必须得断嘛，不断被就漏了这个整个边啊。就他抠出来，这时候就给了白的两种选择啊。白的如果按实战长啊，我们看到黑的接，那我这个地方不能被穿出来啊。然后我们再度过这个棋，度过完之后，这里还有贴出，还有尖出，啊、还要补，还得补。也就是说，我们通过一个先手的话呢，已经把这个。岌岌可危的这个侦察兵给救回来了，这个兄弟救回来之后呢，还能破坏白的一点边控。对，而且其实白棋外面呢，这里还留有三个，还被其实某隐约还真的很好用哎、嗯，这个下法强烈推荐给棋友们。如果是你刚才打的时候，你不想损失控，你就只能反打。但这样我反打我的收益也非常明显，我提完之后你是不能脱先的，因为这个形状非常危险。嗯，这个劫是黑轻白重啊，只要我去造一下劫，这个地方一被拍断，直接这盘棋就崩了，所以大概率我提的时候你还要去打我。嗯、你还需要再补一手，那这个棋先手拔花我就不介绍了，兄弟，对吧？你不可能亏的嘛。对，只要你们别去粘结，对吧？你就放在这就不动就完了。嗯，我看到平白无故天上多了三个子啊，所以说白的也
虽然下面的时空保住了，那上面的潜力就被消了。嗯，所以说这个棋真的非常非常好用，我建议大家要去以后这种猜三的时候要去逼的时候都用一下一力疗的这个打入，对，这个，打入一下再逼啊，真好用啊。对，因为大家可以感受一下他实战的下法啊，应该说面对可以说是现在世界上数一数二的高手，你看一力疗就用他这个很好用的这个小手筋，我们看他其实效果真的不错，不仅是先手，而且呢你看棋友们咱们都喜欢这个带点现钞有点实控，这个棋就挺好下的，所以说这个地方的手段棋友们可以再直接来照搬，直接照搬的下用就行了，在平时的对局中，关键白的补完之后你还能再切符一下，全部是骚扰一下啊，全部都是那个非常舒服的棋啊。嗯，这里的话其实白的是可以脱先的，但是脱先不知道下哪路。嗯，这步棋也弱鸡弱离非常的舒服，因为你脱先的话呢，这里我们给切目看这个贴出来就会压力很大，就理论上你是可以脱先的，但是这个粘完之后我们会看到，对，你断的话这里会出棋啊，冲完之后挨的就危险了啊。对，但是就说你他这种掉就很难受，下一步能掉贴出跟你战斗，如果你硬的话呢你就基本上只能顶在这儿。嗯，那顶在这儿的话这两个交换多多少少黑的可能又感觉占了点小便宜。对，因为毕竟黑白的缩在了里面嘛，这个子虽然说不一定有那么大用球嘛，但是呢总比白的效率高嘛，白的这个这一步42手应该说基本上就纯防守了，没有太多子效。但你要想反击的话呢，比如说不管你反击了以后这个贴出就会成一个巨大的隐患。实战小生还是明显，我觉得今天就想先缩一会儿。对，就是我们先稳住，慢慢来，就是让这个棋局不要产生过多的战斗。那你稳住的话呢，我们看到下一步棋也是非常的明确这也是整盘棋来说应该说最后一个猜边最后一个大场。对，不但加住了白棋，还能够那个未来对上面这个左下的三个子进行一些攻击对，可能有棋友会说，哎，其实上面这条边也很宽，但是我们看现在白棋这三个子，它显然没有活，所以比起普通的这样拆边和打入的话，这颗棋子呢，在不仅是扩张自己，同时呢，对白棋也有一些进攻的。对，我们就是典型的就是一石二鸟的好手。对，一子两用。嗯，对。那接下来看白棋是怎么定型？白的局部也定不了型了，这个。如果是飞的话就会显得非常的空虚了，对，黑棋可以再抢一手，可能会先打拔吧。嗯，先打拔，打拔挺大的，因为粘完之后白黑这块没有完全活。嗯，如果黑白的尖或者飞的话，对，然后我再一个清下二四二五，不太确定，这个不确定，就二五吧，二五吧，猜的边吧。这样的话我就大概率会像这样，二四的话不是很对，不是很确定，可能会被反击。这样的话呢，白的那步飞就显得有点落空，而且这盘棋球我们也看到了，基本上双方就是要收官的棋。嗯，整个格局很难做出一个根本性、本质性的改变，因为，整个棋的推进速度相对都比较缓慢，而且双方都比较厚实，所以说。这样就是感觉进入比拼功夫啊，就是收束了。但其实棋友们可以感受一下，这样看起来黑棋其实实控还不错，对，至少不占下风。对，所以说我们还看下步棋嘛，所以黑白的下步棋，小生就那边就不走了嘛。对，他就抢一手，先把这个防了嘛。其实可能接这个也行啊，这个也很大。因为这个接这，我刚才看了一眼，下步奥路加，其实白的黑的不是很舒服。其实这里如果你长，对吧？我可以挺起来。对，我得连接。那我以后就加回去了，我给大家看。这好像你也很难受啊，对吧？你粘就没有眼了。你要挡的话，我吃也很痛快。你这毕竟还没有完全活，虽然说问题不是太大，但是呢，这里时空损失很大。对，所以我可能是不能立下去。那你虎，我只能你虎。对，虎或者粘回来。这不确定嘛，不知道你走哪，反正大同小异嘛。你虎我就先吃过嘛。对。你不走我就先提一下嘛，这里也没人能提一下，如果你打我先有提我肯定满意嘛，就这里留下了一些搜刮的手段。因为我们会看到呢，由于这个右边的上方白棋其实搭了，像搭了一个碉堡一样，搭了一个堡垒，虽然说效率不是很高，但是非常厚啊，所以说白黑棋这里眼位其实要白白好的，一旦以后某种程度被二路粘的时候再加其实是有隐患的。而且呢黑白黑的打拔之后白的也不舒服，这个形状情况。对，下一步棋白棋黑的就不是靠了，我大概可以直接尖，直接这样顶，或者甚至直接二路这样拦过来，过来这样黑白的会非常痛苦。其实我们看，因为往天上拱的话脚上还是欠着一手棋，首先这里欠一个一路班，关键是没有什么子效。其实我们看到从这个夹缝中出去
可以在这里打靶，完全是活的，每天一个外面都受损失，所以说这个打靶好像挺大的。对，当然不知道是比手脚大，这个我搞不清楚了。只能告诉大家，这步棋也是大厂啊。对，就其实我感觉棋友们可能很容易忽略这种地方，因为看上去他觉得这不是就是一个官子阶段他要走的。对，主要是有牵扯到双方的一个死活和厚薄。本身打靶的话，大概就是一个后手。十二三目的官子啊，但是呢，现在由于牵扯到双方的厚薄，特别是黑棋的眼位，所以感觉价值会提升啊。嗯，当然小飞应该也没什么错啊，因为这步小飞肯定超级大场嘛。对，就是抢一手。嗯，然后下一步棋，说实话，我觉得意义不大。后面的连续的那个下法，这个就其实上面那三个子啊，其实好像也没什么可走的啊，就是这一带。因为他实在飞了这个嘛，嗯，飞了这个首先黑白的能从这边出去嘛，关键最大的一点，全部看飞这里的话，这边是一个左上是一个白棋的小微手脚，你这个最多最多就是逼在这个位置，嗯，对吧？你如果被我猜过来，你这个飞都是废的嘛，对，你最多是逼，但是你本来你也能逼，嗯，你本来逼我也有可能是就是靠退一下就算了呢，那你如果我们假定这样是这个正常的下法，嗯，那你有没有这步飞其实也无所谓的。关系也不大的，所以说其实这个飞感觉就方向来说其实意思不太大啊。当然最大的问题是他不知道走哪了，我觉得这就是围棋一个最难的点啊。下这种所谓的功夫棋啊，棋友们，其实功夫棋最难下的就是你没有头绪，它不像乱战的棋，乱战棋你至少知道对方拿刀架在你脖子上，你只要就反抗嘛，对吧？你不反抗，他明天就把你龙吃了。是的，就是你反抗成不成功再说，就至少你有明显的头绪，知道下哪里，或者是你在吃人家，对吧？人家在目标非常明确，人家在活，你在吃，大方向是非常的这种知道自己要干什么。像现在的这个到45手，其实会比较迷茫啊。嗯，我反正我直接觉得飞他特别后面那个下法其实有点冒失，我觉得那个医疗啊，嗯，因为明显我们会看到右边是一个黑白棋的一个堡垒，上那个左下那三个子，你首先不可能一手棋把这个口全封住的，那对方只要突围之后，其实外面也没有什么孤棋，嗯，那基本上也杀不死的。对，所以这种地方有的时候棋友们感觉就是那种不攻不活，一攻十木活的地方。对，就是我意思就是说，其实对，其实你放一放嘛，不管怎么说，咱们只要继续下下去，白棋迟早有一天这里还是要处理的。我比较推荐先打这个。嗯，就先我们先从外面慢慢的给他施加压力。对，因为现在那边不太确定能攻到什么实质性的东西，这步棋总是要下的。如果我打把你尖起来或者飞起来，那我就先手便宜了。然后下哪再说啊，如果你不走，我就直接这边刚刚我们说的这个二路漏，直接顶住你右上的这个攻击你右上的这个角。我就关键是他下一步棋，我觉得其实有点不理智。彭老师其实觉得就是你飞一下还好，但是棋友们应该都见过，一般这个形状上，你如果想继续攻击他，大概率是要吃这个的。吃关键是木好呀，这盘棋是个阵地战，大家可以肉眼可见，这一二三四五已经七八目棋了，你去破人家眼，这玩意儿不靠谱的。因为这种格局，棋友们看到双方都没有外面没有什么孤棋的情况下，他只作为这种冠军，他只治理一块孤棋，问题不大的。嗯，你如果有什么缠绕攻击，那他确实是，对吧？首尾不能相顾。如果只是这一块棋，你不去打他实战那个，就我觉得不太好啊。他去打是可以的嘛，黑的白的。对，你如果大概率这里走嘛，嗯，然后我追击一下。对，你如果跟着我硬，对，大概我再去，对，我就赶紧把这走了，就不要再走了那边啊。就其实说实话，如果我个人的风格的话，我可能飞都不会走啊。嗯，因为为什么呢？就因为你飞，万一多个后手呢？对，没掌握好你这个。火候没掌握好，万一人家脱先了，走个攻个后手，这个被粘受不了，还不如先手打，先把这个拔。如果他飞。哎，你再来这样好好怎么攻？我们怎么做都行了嘛，就是你也不用强调那个先手便宜的问题了。是这样的，我觉得他打吃会正常的，因为黑白的肯定从这条线出去的。嗯，然后他实在不行就这么搭一下吧，我觉得这样也行，就这么稀里糊涂包扎一下，对，然后就完事了啊。嗯，对吧？这样也看得清楚一点啊。对，因为这盘棋的格局真的是，你看黑棋其实中间有头，白棋又特别的厚，现在其实最关键的应该就是时候。拼的就是双方的边角的基本控。对，如果谁这个比如说抢地盘占据的这个地形多，那其实这盘棋中央你说想围个什么东西，双方非常难，基本上双中央都走不出什么目的。嗯，所以我个人建议像这种棋的就走边角，嗯，就是走边角的话会稳定一点啊，就是
你不要去想那个走一百分球门，嗯，你就每步走个八十分就可以了，因为对手不一定及格的，对，就是八十分、八十五分就 OK 了，不需要那个一百分，所以说看这步肯定是看得见步的，我觉得实战那步棋有点问题，对，下一步其实风险很大，这可能。不知道是他的风格还是什么，就这步棋我觉得其实风格也是有的，就是可能是比较偏进攻的一个棋手、嗯、还有一点呢，其实大家不可否认，就是其实我觉得就棋手会有认知的，嗯，就比如说今天的对手啊，他可能觉得我是一个拼的姿态是吧，对，就我得一直向前冲，因为他觉得呢耗到后面的话呢自己反正肯定是不占优，也没什么信心，就是特别受到中后盘受到官子、嗯、很有可能今天就哪怕局势是军事甚至自己稍优一点，感觉也不一定拿得住、嗯、因为毕竟对手实力非常综合实力很强非常强，对吧，这时候呢如果比如说对面是我估计一里奥就吃了，嗯，因为他会觉得呢跟你这种老同志下稳着来就赢了，不需要涉嫌啊，因为你后面你会有昏招的，就是其实就是人的一个心态嘛，嗯，对吧，对面是申申旭，比如是柯洁，他可能就会去下这个攻击的这个棋，因为他会担心那个耗到后面那个自己的那个就是内力不够啊，就是功力可能没有那么深厚，感觉怕自己那个控不住，他就会想的尽量的下的凶一点，就拼一点，刚才露露说的棋就会下的偏攻击性强一点，对，就是有点下手心态，其实是对，今天觉得我在拼你，今天很明显嘛，就是小生下的就比较非常老实嘛，对，就是稳，就是尽量上来别出事嘛，对，反正然后就把棋往后拖呗，因为反正我觉得我中国实力不会比你差啊，就是明显是一个相对偏上手的一个心态嘛，嗯，所以说对手是会影响到你后续的一些下法的，我相信这个左下刚才我们给大家说的这个局部伊利奥一定知道那步打的。对。这个我觉得。他是百分之一百知道的。嗯。但他没打呢，他是一定要去破眼，还是我觉得一个对这个。心理上的一种小的信心的问题。对。他觉得就是比如说他觉得他的风格就是力量还不错，那他肯定希望说如果我能跟你一锤子买卖。对对对。咱们来个五五开的大战斗那多好。就这里大家不用说那个什么，其实这很正常的，我觉得这个人的心态是非常正常的，如果我们假定比如说在他下国内比赛啊，碰到一个他认为实力他强对方弱的一个棋手，那他可能就会打，那没必要攻嘛，反正打完之后正常走就完了，但是这步棋说实话不太推荐下啊，因为很明显对方还是能跳出去的嘛，而且先搬下太痛了，这个大概局部至少掉八目棋了，对，棋友们再对比一下这步棋，主要是因为你现在在攻他，本来从官子的角度这未必是绝先，对对 对, 对，但因为你不是要攻他吗，那你不能让他活、嗯、那你看你现在就剩一目了黑棋，然后白棋就是两目铁的，本来我们来对比一下，这最起码黑棋已经少了三四目，然后白的少两目，如果算先有提下就已经差八目了，对，就是一个天目就没了，至少反正如果按照龙兴杯规则六目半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个天目没了，六七目棋没了。就这步棋在白棋出头的情况下，你跟这样对比，你能不能把这八目棋收回来？这就是一个很大的。它的好处是破掉白棋的这个局部的眼位，但是坏处非常明显，目损啊球。对，现在你看，如果白棋再很轻松的能处理好这块棋的话。那黑棋其实下面都是漏风的，这步棋唯一的优点就是它在对白棋眼形点中了白棋的要害，特别是以后我们往二路挡下的时候，嗯，这样的话局部这个虎口一个眼都没有，这块棋确实是会显得有些薄弱，但是呢现在问题是对方头是在外边的，他其实不需要有眼球，他就哪怕这样你出头就好了，你封不住我们啊，是上面下面那个贴目其实目损的挺多的啊，反正我觉得稍微有一点就是跟这个场合现在这个局面有点不搭配啊，这后面这两步棋看似很威武啊，我们看到啊，但是小生就这么缩回来，缩回来之后呢，你因为这里其实我们看到有一些断点，这个子有可能要被割的，有一个顶断，这里其实明显也兜不住，而且呢再退一万步说呢，黑白的实在不行加完他也是活的，对，还要加完自己拱。上面一个眼下面一个眼啊，也不要靠你的那些东西啊，所以说你这就有点攻不动了，对，攻不动完之后我们后来他还是回到这嘛，回到这之后我们这两步应该问题不大，然后白的补棋防住刚才我们说的这个二路，然后这时候就有一个很关键的点了，对，其实下到这儿，因为我们之前虽然说黑棋这里可能容易落空啊，但是只要他最后绕了一圈把这个大的打拔给抢完之后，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棋盘上就剩下这个地方
还有这个地方，还有这里隐约没有定型。左边这块就是典型的那个鸡肋啊，我们典型的那个不毛之地啊，没有什么太大价值。这个 B 其实很蛮无聊的，甚至我觉得别人搭完之后，没准还帮人家围空。那也就是说，整个焦点就会来到以后怎么样破这块空，大概率可能这边会进行一些打入啊，打在这两个位置，我不太确定。然后还有一个可以下的就是扩张自己上面那个，就是下面那条边啊，对，我上下说错了，兄弟们，就是一个是上面的打入，一个是下边自己扩张自己的那条边，就这两个明显的棋可以下了。嗯，空已经损了，头绪已经没了。对，看他后来正常他会扩张，因为他下了这个飞之后，如果不扩张，如果打这边，白的应该会从这边跳过来，跳过来之后，黑的比较难受。如果你围的话，就被先手便宜。嗯，不围的话，我就下去了啊。甚至我可以下的再凶一点啊。嗯，对吧？我反正线我比较厚，没准还可以让你，甚至围都不想让你围那么大啊。所以他大概率要赌这个口，但赌这个口的话。就是不知道他这个下法有没有连持续性，我觉得他，我觉得还是心痛那个他左上那个大概这里损失的目数啊，那个六七目棋的那个损失啊，嗯，因为现在这个局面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请问他这个局面，他其实进攻的话意义不大，这种棋，嗯，就是。基本上就是一个拉锯战，对，因为白棋我们刚刚介绍了，白棋随时这里就是活棋，然后这块棋可以这块就不聊了嘛，这块人家根本就不管你的，还有上面其实都很安定，也就是说现在黑棋其实没有什么很好的攻击目标。那既然如此，你现在就开始，不管是在这儿还是在这儿还是在这儿，你都要去抢目，这是黑棋现在接下来的一个方针，就是要抢目抢地盘。但我感觉可能从风格上来讲，这种格局确实可能不是伊利辽特别喜欢的，他可能还是蛮喜欢那种可能乱一点。对，但所以但这个你就得佩服小生了呀。嗯，为什么说一个成熟的棋手或者一个领军人物应该具备的素质啊？嗯，他就总是把局面导向让你不舒服的那个领域啊，就是就你擅长什么他就绕着跟你走呀。嗯，就是他不想让你进入到你比较擅长那个格局，哪怕局面他暂时是不优，但是你后面你就由于你跟你的整个的那个棋风不太匹配。你很可能后续你会犯错嘛，嗯，要的就是你后续犯错，他抓你错不就完了嘛，对吧？其实比如这个时候到底谁优谁劣，其实关系不大的嘛，嗯，就整个格局确实没有什么棋下了。还有一个明显的点就是这里这个脚什么拖了点，是不是有点借用？那我相信不管是拖脚还是点脚，还是甚至这种二路漏，嗯，白的应该都是有应手的这个局部。这样的话大概率还是要扩张，我们来看他怎么下的吧，啊。但是扩张是点也有中计之嫌，其实点一下我觉得不亏。嗯，点其实还好，因为黑棋真的是走这个的概率也不高。嗯，点一下没问题。其实点完之后不要下了。嗯，下一手感觉是有落空的嫌疑。稍微有点。因为我们反复强调，其实这块棋白棋本身的效率真的不算很高，因为黑棋先手已经被对捞完，给捞完，我补我掉，你又忍，然后我再点，你还粘，你还要去整边就有点过了啊。这个地方其实意思不大。其实可能还真的可能耽误自己先打这个算了，或者打这边啊。嗯，因为其实我们会看到，这条边总是要打的嘛，打哪个位置我不太确定啊，可能打这吧，这脚上可能还有点小手段啊。因为打完之后，我们就用最简单的一个棋，我们打完就先出去啊。嗯，这样的话呢，你脚上肯定是有一些味道的，而且呢，这条边总是要打的，因为你不打这条边，你下不了这个。我们给大家可以看一下，你下这个的话，它靠过来之后。其实是得不偿失的球门，甚至他可以还围在天上，你这地方就不好消了。如果同样一破边的话，一定是先破白棋的，因为白的这里这个头已经比较高了。嗯，所以感觉这个逼不是很大。嗯，就是还有呢，就是我觉得他还有一点，就这个时候呢，如果他真的确定进攻，他应该把那个二路挡了路啊。这个对，因为你不下二路挡，局部和白棋是活的，这块棋就以后。搜刮是无从谈起的，你要不就先把这个挡了也行，不是找不到头绪嘛？我们举个例子啊，嗯，就是反正如果按正常普通的下法，我就先攻你两步看看吧，死是死不了的，反正我先攻买点便宜嘛，嗯，
嗯，然后这边再说，我觉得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我觉得十三这步棋有点奇怪，就十三你怎么盯着这块棋？对，老对这块棋有想法，我觉得是一个明显方向有点错误。其实你对左上有想法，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对，因为这个角呢，我们刚刚说白棋后是建立在，比如说我以后尖断你，或者我是怎么有个加之类的，国棋的基础上，我能活。对对对。但是这步棋它首先就不仅它去破坏了白棋的眼位，而且它带着木嘛。嗯、我们一直在说现在的格局其实就是一个抢地盘的连消带打嘛，反正这步棋也有点失控，再加上本身也要去打上去破白棋眼。如果上面下面那个局部有白的有眼的话，对，左下角这里就是如果黑棋能够一边攻着你一边抢点木，白的必然得出头这个时候，嗯，但只是怎么出而已啊。比如说我们，你比如说就算打我，我哪怕不中我就退一退，那至少我这那边也实地化了嘛，对吧？我先不说是扳断你什么的。对吧，你跳我就先追击一下，我觉得这个其实是能够想到比较明显的一个好点。嗯、是。他实战这步棋应该是有问题的。对。直觉上因为方向是逆的，请问你对这一块棋你有什么想法吗？是，实在是。所以说下面这地方随时就活了，这里胡也活了。而且再实力不济他先卡一下就实战这样。他、嗯、仅是个先手，你只能接到三三。对，因为你走别的话你这里面。这三个就掉了， 对。然后这时候他最不济的他就这么撞击也活了。对，而且这种撞击其实很多棋形，比如我从木数的角度我就挖你。这我可能还是先手，所以对于这块棋。其实眼位是非常非常丰富的，他根本就不缺眼。所以说那你如果不缺眼那尖这个干嘛嘛。对。我觉得点是没问题的。这步尖应该是这个局势迷茫的情况下，我觉得应该是一力聊的一个明显的问题手。我个人的感觉啊，就我们就是他可能不知道走哪，就刚刚露露说他这个地方这个局面或者说这个格局不是他擅长的那个一种风格。那接下来我觉得小生就非常机敏了，我们来看一看。嗯，他交换完之后啊，这个时候你不是一直不在这定型吗？我先问你的应手尖。尖你只能挡吧。对，通常这个棋形可能有点俗、嗯、但他现在呢，因为你已经在这下了很多手棋了，也打不进去了。其实跟刚才这个扳很相似，本来就已经进不去了，所以他顺势断完之后做个弃子的这个图形，能够让自己的这块大块更安全。嗯，白的黑的也没什么办法，只能打吃啊。然后这白的立，这时候黑的只能挡下去，我看非常的华丽啊，拐两下之后，哎呀我看好难受啊，这棋下的。我直接顶在这几步都是命令型的，顶在你的脑门上。哎呀，这个被顶着好难受。感觉确实，因为棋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刚刚说了嘛，黑棋又花了一手棋。这里对于白棋来说，完全就我已经当成你家的了。但是我能不能在你这里面呢，去利用你的一些余位，去占一些便宜？对，断点我可以先手整形嘛。嗯。哎、比如说这一顶就很难受，这好难受呀、啊，这个棋。因为棋友们肯定特别想，是吧？把你这个子，不能干这个事啊、嗯！我太想把你这个子留下来。不，你可以打，但是你不能拐，你拐我们就把这里就给你干掉了。啊，我们随便冲一个。哇，这个木数，然后我们刚刚说白棋是本来要夹着这样苦活，现在好像自己吃的、嗯、吃了快15目了，所以这个黑的不能接受的。对，那你只能缩回去。那缩回去的话，那白的肯定先手便宜了。对，你缩。那么我一挡啊，这时候这步棋就显得非常非常无聊，亲们。嗯，就说这里的话，还是可以看到啊，今天应该说这个战略也是比较奏效的，小生啊，把棋往后拖，果然也是拖到了，我觉得马上就拖到了一力聊的一个我觉得明显的一个小还手啊。嗯，这步棋应该是不是亏损了？对。感觉之前的其实定型不管是个军事，对，无论如何感觉其实黑棋是不落下风，甚至我觉得黑的有点小油，因为这个地方其实还挺占便宜的、这地方其实白的这么缩感觉黑的效率是挺高的，可以满意、对，我觉得就是如果单看这边的定型，我觉得我是投黑棋，对，甚至感觉它是小优的、对，但好像从这步棋开始，我觉得小生的这个处理特别漂亮，一下子就把这种这个关键白的还能冲路，对，他就我们看到一冲一吃就活了，冲你是这里是气急你冲不了的嘛，嗯，你只能拐他，随时这里还留着一个活棋的，他不单是说先手把你压缩，他那这个留的活棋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他不用补这个断了，嗯，他可以暂时不补这个断，他下不去下在别处，先撑一下啊，因为他你就算断他下不去，他往回缩就完了嘛，嗯，他压力不是那么大，所以这个棋就很难受了，黑棋的视角里，就会非常难受了。
而且我们看到这边都没走嘛，这个打入这个 B 都没走。如果白的先动手的话，在左上肯定黑的要吃点小苦头的球嘛。嗯，这个格局确实不容乐观啊，球嘛。那彭老师，你说之前总感觉如果你打完是缩回来，我打这一下便宜吗？他还是想要这个断点，好像也不便宜。因为我们对比一下，如果我是对我直接缩，我知道你的意思啊。我就感觉说他应该会团嘛，就看成这样嘛，还不是就连缩两下。对，那你这不是首先至少挖不死我啊，木好像要好一点。嗯，但是呢，就是上面断威力要小一点。对，他可能还是看中，我们可以对比一下，就这个棋形的优点是它其实整块没有完全活透，然后这里有一个怪味儿，但是他可能这个的断就没有那么明显。对，他还是看中这个。嗯。这个应该能体现出风格，还是一位攻击手。对，包括从这步棋，还有就是我觉得始终他对这块棋，他好像始终对这块棋有兴趣。对，如果说对，我觉得他始终这盘棋如果输掉的话，一力辽应该是叫误入歧途球的，就是老对着这个别人特别好的棋。对，他老对这块棋有想法，我就不能理解啊。这块棋说实话，只要你不是这样直接飞刀把我穿了，嗯，我让你走三个应该问题不大啊。对，刚刚其实彭老师在分析的时候，我一直想说，这棋如果三只眼算活，我觉得他都是非常好。你至少需要三手，第一手挺在这儿，第二手把我下面眼破了，第三手再把这个地方破了，然后我还有个头，我才需要逃嘛，对对吧？就三手棋，我是死不了的，我只是有点惨，我还没死啊。对，那这块棋那怎么可能在？对局过程中没事让你下三手嘛，所以说其实这块棋对这块棋进攻真的没什么意思，我觉得。对，所以感觉就是如果说之前的布局是不落下风的话，从这步棋开始感觉黑棋这个步调下步棋看起来也不错。我们看小生是怎么下的，哎，他先试下硬，好烦呀这个棋。对，你如果贴嘛，那我之后看再说，我这个也补我也有面子一点，我这反正大概率感觉我觉得他不一定会补啊，他就顺势，嗯，因为他自己有个冲的。而且现在你端不了我，端我就从这顺手。对，注意你自己，就是如果你现在端我这个的话，我就从这顺手，感觉不是很怕你这样，你马上要被我二路挡一下。对，这个也是有点接受不了。虽然我这边看起来死了一点，这个挡你怎么解释？你怎么解释啊？这个回来，不太难受了，能屈能伸、如果他觉得这个就是这个断点厉害，他就招在这儿嘛，反正点下不亏。嗯，请我们这里。反正挂个子肯定是赚的，如果他不担心那个断他就会飞，嗯，如果他担心断他就这里尖冲一个嘛，也反正也行的，点一下肯定是赚的，反正嗯，那黑棋应该也只能硬吧，我觉得实战这个有点搞笑这个下法，嗯，我觉得这个地方反击有点莫名其妙啊，应该也只能贴，我觉得，所以我觉得是不是伊利辽也意识到了，就是这一串他肯定是亏了，那你也不能反击，嗯，他可能觉得实战的反击，我觉得就是。感觉有点夸张了，这个反击就反你反到什么呢？对吧？你这时候先缩一下，至少白棋这个断点，包括这个局部还没有活嘛。嗯，以后其实黑棋其实挡下来黑白棋毕竟没有两个眼，还要去被刮嘛。对，因为如果以后未来我们看成，比如说这局部是这样的话，其实白棋的眼位是真的少。对对对、嗯，这个还是至少能刮刮关子嘛。对，我觉得白棋就是走不走吧，这块棋你以后还是欠着一手棋。总欠着点呢，他就算飞起来再说嘛。嗯，就是我觉得实在不行飞起来啊，就是实在不行我就下面先缩一个嘛。嗯，毕竟你这个断还是存在的嘛。嗯，这个断点白棋还是需要花一手棋去补，就说只是你早补晚补的问题嘛。大不了我先缩一下嘛，反正死不了人的。你这个反击我们来看看，反击完感觉怎么感觉就要崩了啊？关键。没看出来反击到了什么啊，就是便宜在哪里，我们看一下吧。他的用意啊，就是我猜他可能是想走这个。你要是跟着我硬，他在贴，然后我再贴，哎，你好像被我走中了嘛。就是我，虽然说其实我觉得白棋就算真的走过来，其实也未必也不知道偏不偏，也不知道偏、对，露露说的很对，但是他的心情可能好就他可能觉得我逼迫你，反正往上下了一手、对对对，心情好一点。但是的问题在于，白棋现在如果冲你呢？冲你怎么办呢？对啊，如果我挡他直接就被断了。然后你因为不能粘这个嘛，你肯定要粘在这儿。我就往里就爬，你搬我就搬，你还吃不死我，我这怎么办嘛？你只能藏嘛、我就爬过，你都不敢粘那个的，你粘完脚就死了。我先爬过，就这不能粘是？不，你粘可以粘完不就自己就死了？这个形状好像就崩了。嗯，因为天上段刚刚说的，实在不行黑的白的可以往回缩的，那块棋死不了的。
这个被一冲好像就有点崩了感觉。那他是怎么想的呢？我觉得应该没注意冲，而且他就算冲他下步棋我觉得也不能下九嘛，就是他下步棋呢，这个我不是我说啊，就是这个就其实有一点什么呢，就日本的那种固有的那种，就是因为日本围棋可能大家都比较熟悉，特别是那个稍微年纪大一点年长一点的棋友们。对。他最主要想讲究什么呢，他其实那个形状很优美下棋。他一定要讲那个颜值的日本围棋。嗯。就有些棋呢他们是宁死不下的，就是很多棋是不能下出手的，感觉就下出手就不是个高手你知道吧。嗯。但有时候我告诉你。哎，这种淤形反而好。这个已经这段刀已经架在脖子上，你还管什么颜值？这时候先活着再说吧。我觉得冲的是首先挡是不行的，他实战那个是绝对不行的。来，现在看他实战嘛，他从外面贴，虽然看起来很优美，嗯，人家挤一下之后，他只能接，然后人家一个靠断，这不直接就凉了吗？太惨了，太惨了，这拐下去就崩了。我不敢相信白棋一手点起到了这样的效果。这断也没了，这个都被吞了，这个在下什么呢？对，秀文，你敢相信刚刚我们还说黑棋一挡啊，白棋这个眼型不好，这个没有活，然后我现在怎么数着数着这白棋史莱姆已经出来了，而且重点是请问黑棋走到了什么呢？黑棋从这个地方多围了几个一路的空，这个收获就太小了。关键断点没补呀，就没花手术直接把这个吞了就补了的，这个肯定就这个局部大亏，这个时候他还有救的吗？你这时候就不要管什么对吧面子，你先把这个给我团住。对。对吧，先给我稳住。这样首先你肯定不担心这个啊，这样的话黑棋那白棋肯定是劣行。对。但你如果从这边来呢，最起码我这边。这个子先没死嘛。嗯。只要没死这个段还有希望嘛对吧。不仅没死，我觉得我这边的头高一点，就是也不会亏。唯一的问题就是团的时候黑白的大概率脱先了，确实是效率有点低，但是你不管怎么样你哪怕团完再粘回来对吧，你至少先没死了再说，总比那个后来强。因为你这个子球嘛是绝对不能死的，就是子一死这个，因为这个子不死白的迟早得去这里补棋的嘛。哪怕你冲掉我捏这个段也有用的，天上这两个也有。所以说你这里永远牵手棋的，我这个子怎么能让你吞嘛。这时候就不要讲什么面子，先团了再说嘛。嗯，而且明显挡那个不行了，对对吧？那就只能团了嘛，就只能团呀。我觉得，对吧？这种时候，对吧？就厚着脸皮走了呀啊！因为棋友们其实很直观的可以对比出来，所以这里的话，真的对伊利辽实战的选择有一点疑惑。因为我们无论怎么分析，肉眼看，哎，就算你都冲掉。你再逼我，我就跟着你硬，哪怕虽然不说我还有可能抢先手，就我都跟着你硬。其实我们可以对比一下这个形状的黑棋和实战他自己选的，从这里挡被别人单挤，最痛苦的是连粘在这儿，这两目都拿不到，你还只能缩在这儿，然后别人再来一个手筋，然后你发现这里又不能被人家分断，就其实我们可以对比一下下成这样，真的是不敢相信，就是从白棋尖开始。我本来大刀举起来，我说我要勾你，然后转了一圈。现在白的真的是不攻不火。说句不太合适的，时空已经超过十目了啊。对呀、啊。没有任何的收益啊。对呀、啊。感觉这个战役吧，就从这手棋到这一步这一串、非常的迷茫，从这个61到现在的88手啊。虽然说我们说白棋的制孤是明显有效率的，或者说是看起来不错的，但也不至于不错到这个程度。他至少最后这一下能够回头的，他为什么不团呢？团至少对吧？反正总比实战强啊。对，我感觉就是这盘棋，其实前面当然感觉还不错啊，但是就从这儿到这个局部，就这步打吃，突然就垮了。还有这个挡，我觉得这三步棋其实有点。感觉他还是没有发挥出他至少在国内体现的这种，就是三个大赛啊全都战胜国内的顶尖，而且包括我记得他好像来中国围甲最后好像也赢了托加西一盘，就还是有展现出一定的战力的。但主要还是我觉得心理压力有点大、总想着那个表现一下啊、对，其实这种大战其实说实话其实你能够扛得住那个没有亏损甚至没有崩溃就是最大的利好球们。嗯，因为是高手相争，其实有时候比的不是你的华丽，比的是你的坚韧。这一连串莫名其妙的攻击可以说这从肉眼上也能看出来明显大损啊，而且我们也看到这个现场现在的好像很明显医疗的这个
状况啊，有点迷茫，就那个眼神里透露着，其实我也不太知道我该下手。对对，就明显感觉到。但是这个棋，就是因为其实判断形势啊，对于高手们来讲，这当然是很难。但是如果说是这种阵地战，属属木的格局，就相对会好一点。对对对，露露说的对。他其实现在我觉得下到这儿的话，就是就点点木，你就会有一种。控我好像不是很领先，但是你要说这棋我后我能攻谁你也找不到，本来能攻的呀，把唯一那块棋现在给攻活了，本来是能攻一攻的，是的，可人家现在已经快活出实木了，这一下应该就有点垮塌了，这个棋感觉。对，因为别的地方就是从我们的这个人的视角肉眼的视角来看，别的地方大概两分的平概率比较高，嗯，虽然说这个上来的右边感觉白的效率稍微有一点点低，但是它至少没有什么明显的大损失，嗯，但是在左上的话，明显这一串的攻击，可以说是不是用不得分来形容了，已经是完全是负分了，嗯，对，所以这一下应该是小生，我觉得下到这个88手的时候，应该是就明显有一点稍微的上风了。嗯，是的，所以我们的上半节呢，刚好看到了，就是应该说在一个比较失败的一串进攻之后啊，黑棋现在局面呢是有一点点的艰难。那我们也稍微休息一下之后，看一看伊利辽能不能想出一些好办法，然后来争取一下现在的局势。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嗯，一会儿见。公众号加入成为天元围棋会员吧。好，欢迎回来。那您现在收看的是第23届农心新拉面杯世界围棋团体锦标赛最后一局的赛事直播。嗯，我们继续来看啊，嗯，这场那个日韩的决战，日本和韩国主将的一个最终的决战啊。嗯，日本的伊利辽对阵韩国的申真旭。嗯，是的。那申真旭呢，其实在最后一阶段已经三连胜，然后迎来了最后一个挑战者，就是伊利辽。那我们刚刚说到，其实在前面的布局阶段，应该黑棋是完全不落下风，甚至还有可能取得了一点这种时空上的优势。但刚刚呢，我们还是在课间的时候，我们也是跟那个彭老师有沟通，就觉得还是这两步棋啊，就是怎么看就这一步棋和这一步棋黑棋的损失都是有点明显。对，这个问题其实是老生常谈了，其实我们其实如果熟悉日本围棋的话，或者一些棋友的话就知道，其实日本的棋手们他总体来说近些年整体的战绩没有像中韩那么理想啊。嗯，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在这个中后盘啊，就是在收束的这个上面，其实很多时候甚至到收官的阶段都是我们的一个下风或者劣势，就是它的中前半盘特别布局其实是以日本棋手的一个长项。这盘棋我们也可以看到前几十手是感觉甚至伊利辽还越占上风。对。就是一如既往的这个发扬了日本这个围棋的一个前面大局观比较好的一个传统。但是呢，这个中后盘也是一如既往的，这个这不是我吐槽，其实我们就是确实我觉得其实日本棋手如果能够在一些小地方一些细的地方能够下得更精准一点，或者说是下得更加那个务实一点啊，嗯，像伊利辽这样的高手可能马上甚至还会上一个台阶，他们的水平啊，就是总是会感觉关键时刻有点掉链子，就是而且总会下一些看起来就是颜值很高的棋，你知道吧，是不华而不实的棋啊。嗯，就这盘棋也是这个两个地方攻完之后我们看一看他实战吧。嗯，对，因为你现在我们刚刚分析了嘛，就是你把白棋唯一的一块不活的棋攻得这么厚，还带了这么多的木数，所以现在其实对黑棋来讲确实是有点难。那么黑棋接下来要怎么办呢？黑棋也剩下上面最后的打入。对，这步棋是能够预料的，然后白的先做一个猜疑的追击，我觉得是很正常的，因为现在往天上这没有什么意义，就之前也跟大家说了，整个格局在中央没有什么太大的那个这个发展啊，所以说猜疑那个又有点失控，又破坏了黑棋的眼，我就是完全能够想到的一步棋啊，非常的正常。然后接下来下几步呢，很明显就是没有用我刚才的跳出了，露露，跳出的话可能就会在视角中已经现在进入了一个安乐的状态，白的应该会跳起继续追击黑棋啊，这样的话就打不开局面了。所以实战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到，伊利辽应该是意识到自己的局势有一些吃紧啊。对，他下了一个，我觉得，挺也是很华丽吧，但是，然后也能感受到他的拼搏的组合拳，但是就不知道便不便宜感觉。这就是最尴尬的点。所以说，为什么我刚才说，其实，
就是日本围棋已经很多年是这种状态了，就是其实真正对垒的时候并没有大家想象那样，就是好像是一边倒或怎么样，甚至很多时候都他们有些许的优势，但是有时候就是顶不住啊。嗯，其实棋还是非常华丽的，它现实在的这个手筋又是一个，我觉得就像那个右边的这个刚才我们说打入推荐棋我们直接用的这个手机。对，我们来看一下啊，就在这种情况下他觉得自己跑很无聊。依然我觉得是可以列入一个教科书手机，直接棋我们直接拿来用啊。好，我们看一下他是怎么用的。他先透点 啊这我得不能让你啊，这个是非常明确的，因为白的基本上只有这步棋可以下，你不可能说让他爬回去的嘛。对啊，那我不能让你连。然后关键是下两步啊非常的华丽，请我们来看啊。拖在这个位置啊，应该说是这个形状的一个要点。如果是飞的话，大概率好像这个棋活不了。我们给大家简单摆一步，这样的话应该是一个比较经典的，一路搬就被干掉了。请搬完之后一挡，大家可以稍微自行验算一下，这个局部呢就眼是不够的啊。对，所以说呢，他这时候一拖的话呢，就要的多了这个就够了。如果你顶，就是我冲一下之后，我再退。由于外面有一个断点的存在，你这个是不敢去冲这个棋的。接下来看，局部的话确实我也是死的，哎，你不敢这么动手。对，但这一段白的就要可能甚至被反杀都有可能。所以说呢，我们看这里已经打不出去了。所以说这个拖的话呢，白的就不能够外面顶，他只能够搬三三。这时候他再一个连环击啊，哎，真的，这里还是我们要给伊利，不管输赢啊，鲁，这个局部还是要给他点个赞的。不管是拼搏精神也好，局部的手筋也好，还是下的这个华丽程度也好啊，都是可以说让大家感受到赏心悦目啊。对，果然是日本现在最顶尖的高手，几个选手之一。对对 对，确实是有实力，怪不得跟景山下，景山是1-3落后啊。对，我们这个在农心上大杀四方的景山啊，跟他这个在最重要的棋圣战当中，而且我们知道日本规则是慢棋嘛，所以其实他们这个对于这个胜负的比拼啊，然后也是非常体现实力的。那所以这几波棋是可以那个当教科书来用的。我们看他下一步，非常的华丽啊，下。这三连击非常的华丽，请我们这时候白棋局部来说就已经崩溃了啊，就肯定是全吃不了黑棋了，因为现在加完之后留下了两个这个绝好点，对吧，露露？那个黑的白的如果冲的话，黑的就一打吃，那你这个子就被我分割了啊，对吧？如果是你打这边的话，我一粘出来，那这个局部我也把你的脚就整个就穿出来就破坏了。对，如果你强搬是不行的，强搬我吃在脚里。哎，这一打，再一打这下应该逆转。这个可以给大家摆一下，拐到里面是没有用的啊。吃了一个好大的脚，吃粘住啊，这里我们把它摆完啊，让大家看得清晰一点。这样的话，白的不管怎么努力，都只有两口气，而黑的两边的都会有三口气啊。这个三气杀两气，那这个脚如果被吃成这样，应该马上就翻车了啊！这个棋不单可能小胜没有优势，可能甚至立马可能就对，就要崩了。因为我们一直在说这盘棋的格局，双方在中央是没有什么前途的。对，所以说这个家的话呢，其实这时候留给白棋选择是非常少的。搬是不行的，冲的话呢，如果是这个左边被割掉的话，会非常的危险啊！因为这个子被割掉之后，由于他的后背全部都是黑棋的子，这个子很有可能被鲸吞啊。损失也会非常大，所以说留给白棋的就只有这样一个打吃了。那打吃的话呢，黑的粘出来，不管怎么样啊，白棋出来之后黑的再逃，就至少这一串大家可以看到，把这个那么肥的角呢，就直接给那个白棋给切割了，分割了，就是明显我觉得是可以算成功了。对，而且我们刚刚分析过，现在这盘棋如果你是普通的招法按部就班的推进的话，你又没有什么优势，那我现在总归是要把这个局面给它变得对头绪多一点。但是说实话，刚刚那个华丽手筋说完之后，我就觉得这个99吧，我觉得又是那个，就是你有没有觉得特别像这步棋，就是又有点不知道去哪儿。其实这个时候吧，你就是把那个脸，对吧，就是不要总是想着自己的那个颜值，对吧，因为这个棋你跳的话，对方一定会这样追击你跳的。这时候其实某种程度这个子已经不在了，这个兄弟已经不可能救活这个兄弟了。那不可能救活这个兄弟的情况下，你就只能是这样子去单关跳出嘛。
会被白的持续的追击，非常的痛苦。大家会看到就像一个夹心饼干一样，嗯，两头被别人欺负便宜嘛，对吧？其实这个玩意儿你是可以解决的嘛，你这个时候对吧，你也别整，想开一点，你别整那么多，给我整那么多，对吧？就先直接靠吧，咱们就清楚，对、啊、直接靠吧，这样会那个再起稍微感觉啊，其实是一样的嘛，你就哎呀就这样了、嗯、啊，行，那反正都死了嘛，然后我再跳嘛，嗯，那中间不就没了吗？对，因为你是断不了我的，亲友们，这里断我，我一吃你逃不了的。双打，大家看，这是一个双打吃，我根本就不用贞子的，你这就首尾兼顾不了了，所以这个断是不存在的，你就直接推嘛，下步要搬，它大概率是要长的，嗯，搬也无所谓，搬我就搬嘛，反正对，大概这样。那这个还不一定便宜，对吧？对，我可能还是这样。那这样我就跳嘛，那至少是中央的潜力白了就没有了嘛。你说你这留了干啥？这个子也不可能救活了，嗯，对吧？这直接这么这个把这个棋推过来就完事了啊！一、嗯、我觉得一定会比他实在实惠，他还是讲文明懂。其实白的还是要去猜劲儿的，嗯，那黑的一定比刚才好嘛？你总比他跳在这儿好嘛？其实我们可以记住，就是现在彭老师讲的这个变化图，然后我们跟他的实战做一个对比。唯一的问题就这几步棋有点下不出手。对，就是他有点俗，对，他就卖变化，他就是有点那个偶像包袱，你知道吧？就是不舍得下这种，嗯、对吧？简单实在的棋，就是总想把棋下的更加的看起来看起来好看啊、好看一点，棋形好一点。其实这个棋真的很实惠的，棋友们，这种时候、嗯、对吧？拼刺刀的时候哪管那么多，就直接来就完了嘛。对，怎么也比他实战好，就是啊，就这个大家看嘛，你这个哎呀，这边一跳，你还是得跑呀，好难受呀。你这个刺有什么用吗？刺人家就接上，你还得跳，然后解决不了根本，你这根本就出不来的，没空出来。哎、嗯、呀，去了。对。然后黑棋现在怎么办呢？黑棋现 在不知道怎么办了。我在这吊了一个。吊是他的权利，这有个穿象眼、嗯，白棋得防一手啊，防一手。就本来就是你的权利。然后再吊，因为我们说刚刚胖胖说，就这出来现在。你再吊，就算人家往回贴。你也是一个被分割的状态，嗯，还不如刚才就这样必牢就完了，嗯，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其实，我觉得他应该就是怎么说呢？有时候真的放下那种包袱就可以下得更加的那个实在一点，就我觉得跟日本围棋整个的，他们的这种风格或者说跟他们的整个甚至说围棋的这种文化有关，嗯，就他们觉得围棋是一种文化嘛，文化艺术，很强的。对他们要留下美好的棋谱，要就是求道啊，对吧？但是我觉得，对吧？这个现在已经是主将战了，对吧？求道的话，我们明天再说，先把这盘棋想办法赢了，才是那个我们当务之急，对吧？嗯，就是他有时候胜负的那种，就是强烈的那种拼搏的精神，或者是那种意志或意识，我觉得，特别是跟韩国棋手相比的话。啊，日韩我觉得是一个明显的极端。嗯，对，就韩国有的时候我觉得是有点太钻那个。韩国棋手跟大家认知都知道，我们不管是哪位韩国高手，嗯，他绝对不到最后一刻，他绝对不会放弃那个胜利的。嗯，哪怕那个棋看的已经尸横遍野了，他也是要跟你折腾的，对吧？就是他一定要战斗到最后一刻。但日本棋手呢，就在某些程度，就在这种关键的地方，感觉有点咬不住。嗯，我看到现在我们的导播帮我们切到了伊利聊的表情，我觉得他的表情应该是传递出了一种难，就是对这盘棋他自己心里也感觉到应该压力比较大，对，不太好下，至少就对现在的局面应该是不满意的。对，然后这里我们可以再看一下小生的表情。小生好像没啥表情。嗯，对，感觉是一个比较就是也没有体现出说我很悠闲、很游刃有余，但是他至少就是一个相当于是一个专注于棋局，也没有太多的体现。嗯，像刚才那个伊利聊的那个表情，就传递出明显感觉。这个棋我觉得不太行了，就是我觉得很累，不容乐观，我有点找不到这个方法来去，对，说明他首先对，你看，这是刚好给到一个，就是他现在应该是对形势不太满意，但是他又没有办法找到一个他觉得能够挽回的一个路径。对，这里也给大家做一个介绍啊，就是因为这个是一个网络在线的对局嘛，嗯，网络在线对局的话，其实跟我们面棋一个最大的点，就是不同的点，其实是在于什么呢？嗯、就是其实面棋的时候呢，你的一些神情啊，露露，嗯，你的一些对围棋的这种就是局势的，就是你的一些表情或者你的一些肢体的动作，其实是
能够传递给对手的。对，但不管真的假的。对，我们之前给棋友们介绍过，就有的人传递的未必是真实的。对，有些他在面前说天天摇头叹气，其实他棋已经赢了，开开心心。对对对，但是呢，这网棋最大的一点就是，虽然棋友们在收看我们这个天元围棋直播的时候，能够看到两位棋手的一个这个即时的画面，甚至一个多角度的一个画面啊，它很多有很多镜头。但是呢，关键是呢，但是他们两位其实面对的就是一个电脑而已啊。嗯。就是说，他这时候展现出来的这些表情呢，其实我想跟大家分享是什么？他展现出来表情会更真实啊，因为没有受到对面的干扰。对，说白了，你那个一定要在这摇头叹气没有意义嘛？对，他只是给自己看，他不可能影响到对手，对手是在那个对吧？几千公里以外的那个电脑前啊。嗯。所以他不没有就是做这种表情就迷惑对手的意义，所以说他展现的应该是好，就应该就是好，不好就不好，就是会更真实。嗯，而小生的话很明显这时候会更加的沉稳啊，就对，我们来接着来看一看这个棋局啊，说到这里之后，反正我觉得这里明显不如刚才这直接推啊，嗯，然后他其实还是推的嘛，你看，哎呀，现在还在来推有点晚了呀，弟弟，不是，这很明显，棋友们这推不住，关键是这个形状这里有扳，嗯，这里扳防不住的。那这个段怎么办呢？这个子也快跑不掉了，哎呀！而且我们可以对比啊，刚刚啊，你从这儿推，白棋围在这儿，就这块你还有点看，你还有未来还有发展、啊。对，我现在你从这儿推，我只看出了白棋胖了，我不知道黑棋不知道黑的在干嘛，但是他不推他没棋下了呀。嗯，那我刚刚能不能直接就好像不管不顾？感觉很累，嗯，好像是这个。但是你说的没错，如果这时候是个韩国棋手。高手、嗯、我觉得他会下你这步。啊，就反正我都。反正就撕破脸了嘛，这个棋已经不出来没法看了，这个这样贴死肯定是。形势啊、没有什么没有什么好转的迹象，就是眼睛闭先出来吧。嗯。反正你杀死我我就把子收了，你万一杀不死在攻击过程中你失误了，不是混、哎、我就混水就有你就可以摸了。啊、这就是但是呢这个还是展示很有风度嘛。所以这个真的就是我觉得是他们的一个风格，明显的一个就是甚至可以说是一个有点不好的风格，嗯，传承了很多年了，这是一个老毛病了，就是日本围棋的一个，嗯，对吧，就要不就刚才我跟大家说的直接就推脸就完了，推过来就完，要不你就刚才陆陆说的你反正这个子跑不掉肯定是不够的，那就先闭着眼睛、嗯、先拖出来再说，反正他至少肉眼是吃不死的，就是我一眼感觉你好像吃不掉，反正你冲着我你跳着我站着你冲我长，反正直接封是肯定绝对死不了的。嗯，至于你有没有手筋，我先闭了眼睛出来再说。对，就是有可能你比如说你利用这一代，缠绕再说，就是你我确实有可能被你缠绕的不行了，但是至少就是我的一种拼搏的感觉嘛，对吧？就万一你攻不掉我呢？像这种时候，如果大家对吧，我说一个人物，其实可能其实我们就记忆犹新了。就是我们来说一下，对吧？提到一个，比如李氏十九段，姜师流是吧？啊，不，姜师流这个是说白了，也其实我们有点过了啊、嗯。但是他这种就是他会在逆境中给你最大的压力，嗯，他会对吧下最狠的棋，给你制造麻烦，对吧？嗯、你不要管人家那个棋好像他裂了，怎么还不投降？你要为什么投降啊？而且人家这种，而且经验证明人家逆转了多少，逆转了多少盘棋，这种最下最狠的棋，反正你吃死我也不在乎了嘛，反正今天也不够了，万一你一招不胜就被我反杀呢，对吧？所以我觉得他缺乏这种狠劲儿，我觉得这步棋我是赞同的，嗯，因为不能下这步了，这步真的就像那个温吞水一样，就是对，因为你现在形势不利，你再温温柔柔的咋整嘛？对，因为我感觉现在虽然能感觉到黑棋在拼啊，但是你有点不知道。这拼什么？就是这个好像感觉已经有点对，因为这个场我也没看出来对哪先手，然后白棋走这个，感觉黑棋说实话，陆毅感觉已经有点不行了。对，这个是真不行了，不，这个好像都出不去了。这个长先手已经死在这儿了，好像。嗯，所以他又顶回来，但顶回来我也没看出来对哪，然后白棋就直接就那这个应该是又是大亏啊，哎、送了一大堆木啊，球门。这三个至少有七八目棋嘛，嗯，下面人家也没减肥，对，这一无所获，感觉就是跟彭老师推荐的这个推相比，就是多死一个贴木，自己早知如此，你直接这么推就完了，那几步推，而且都是命令棋，其实也不需要什么技术的，除了那个有点俗以外，也没别的了，对吧？就你要直接推就完事了嘛，嗯，这个地方下完应该是感觉今天，说实话。伊利辽凶多吉少了、嗯、因为是最后前面看是最后一个我觉得双方还明显发生激战的一个战场吧。
对，而且之前本来可以说，如果甚至我觉得用刚刚露露这个直接煎出，杀不死的话，至少啊、我们会看到那个还会那个就是有那个明显的这个好转啊。现在是又全部五个子弹死了，兄弟们。嗯，是的，这个太难了。对，现在主要有点不知道你的目标在哪。没有，已经没失去方向了。对，人家都活了，只能去收官了。收官我不相信能够啊，这个棋咋够啊？彭老师，是不是我们都不用数，感觉就看块儿？现在感觉黑棋纯实块。对的，因为你最大的两个战役都被别人吞了，这个地方被别人活了将近十目，这个地方又战死了十几目。嗯，就从棋理上，从进程分析，而且之前都不死之前，其实也是一个相对的军事嘛。对，可能白的。也许最多是稍微差一点，看起来黑的效率稍微高一点点，但是非常的微弱，就是这一串下完肯雪上加霜嘛，没有任何的收益，兄弟。那黑棋现在怎么办呢？只能收官，他没有办法。我们刚刚说的这个三只眼的这块棋来了，那这不就来了吗？藏人家虎嘛，就是然后他现在倒是这很厚，就不用他倒不用去虎了。对，我这个棋，我觉得这步棋的信号已经非常明显了，露露。这么拐确实稳稳当当。不是你飞，我贴了拐，这两步棋的信号已经非常非常明显。因为其实我们从肉眼看，先手飞能够黑的，基本上能够，如果被跟白的点相比的话，至少差了两个三步棋的。对，一般我们其实平时棋手收官是不愿意说。一般来说你可以飞，我压完之后一定是收别的官子的。但是这时候为什么他会拐呢？只有一个原因，当不是说这个跳进去一定有多大，他只有一个原因，请我们。后。就是他认为安全已经要赢了。也就是说可以白给你这两三步无所谓了，小意思了，因为你前面已经送了很多了。这就是一个信号，因为如果我们假定这盘棋是军事甚至白的劣势，我们根本就不用去探讨这个跳进来厉不厉害，因为白的绝对不可能拐。他一定是对吧，甚至直接把你断，就他一定会去折腾这个时候。虽然我不知道他在哪折腾，就是你看到一般看到这种棋，我告诉你，就是我们多年的那个经验，下棋的经验，像我这种对吧，下了几十年职业比赛的经验，你一般看对手下这种棋，你都不用判断形势，基本上自己你就照自己量了，然后去拼就完了。而且一般就是这步棋一出，已经不是那种特别微弱的量，是那种就量的已经有一定差距了。对，我给你两步都没关系的。就这个是很可怕的一个信号，就是说你一定要这时候加油了，对，那我们看看黑棋现在怎么加油，但是现在去哪加油，如何加油？哎呀，黑棋是不是读秒了？读秒了，冲一下，冲应该明显是一个延时啊，破眼，你看，我就是这个对着这块棋，哎，你看这白的都是在硬嘛，哎呦，这个棋，好，那白棋再从这进来，进来。黑的得补断，这里刚刚说其实直接断也不知道吃不吃死，但是他小声音不准，也不就不准备计算了，对吧，其实直接断真不一定死。对，但他觉得没有必要冒这个风险。万一死了呢？对吧，对，他就不干了。我就冲一冲。便宜了，不是，我现在这两边是联络剑河的。剑河他就可以脱线了。所以我就再从这儿，就是我让你中间围不起来就可以了。但是我看到再看到下一步我觉得太夸张了。这个让我想到了李昌镐老师。杨老师经常那种团演或者是什么一路地啊，我们看到140这步棋，我觉得这盘棋啊，就是如果不出大意外的话，应该已经结束了，球们。虽然说差距可能不会很大，但是就从招法上能就下一步棋不，如果下一步棋小陈输了的话，不，这个棋就搞笑了啊。我们来看看他下一步棋，下一步棋其实没有任何的，我们摆上嘛，他没有任何的意图，他就是马眼。就是我希望我们刚刚一直说这块棋啊，不是你一直惦记我这块棋吗？我现在这个是个铁眼，你冲不进来。对，他连棋他都担心以后会，万一你糊了，万一是什么假眼，我干脆就直接给你断链了。那个冲断是没有的，棋我们脚上是没棋的，就千万不要觉得那个里面是他有什么后话，没有的，他这个就是单纯的做个眼。那做个眼的意思就是什么呢？比赛结束了呗。对。其实白棋的从拐啊到这步呀，然后到这个的，它的每一步棋都传递的给我的感受就是，这棋我只要不死棋，我不出勺子，然后我不出大的问题，这个目数啊给你个一目两目的，这都不重要，我就安全运转，这盘棋问题就不大了。不，这步棋一下就很明确了，我相信棋我们都能感受到了，对吧？首先这块棋不是死棋，
他脱仙他也死不了的。是的。那他这步棋唯一的目的就是什么呢？就不跟你，刚才这步棋还，你还可以说这步棋有点步数嘛。嗯。对吧？那这步棋弯，应该基本上就结束了。啊，我们看到好像镜头里是不是应该棋局结束了？因为已经有我们的从镜头里看到小生是离席了，然后伊利寮应该是旁边正在探讨棋局了。对，在探讨棋局，已经在讨论。那就是说结束了，应该是结束了。对。那么这盘棋应该是应该说伊利寮下了大概在前60手的发挥还是比较出色的，但是从61开始他感觉有点失去攻击的目标，然后在那几步棋我觉得并没有把他平时的风采发挥出来感觉。对对对，其实我们也比较意外啊，因为我没想到他说实话会就是，其实虽然说那个棋确实不够了嘛，但是认输确实我也没有想到啊。嗯，对，这里确实比较突然啊，就是但棋局确实是再继续下去胜机也非常渺茫了。这里也可以看出我觉得日本棋手的一种他们固有的一种风度吧。嗯嗯，就是他们不愿意在这种时候再过多的去下一些那个，对吧，继续的坚持了。确实目数的差距应该在我觉得3-5目左右。嗯，对，待会儿我们可以也再给大家就是后面再看一看啊。然后那这样的话就是先跟大家汇报一下，那等于这一届第23届的农心的三国围棋擂台赛，相当于是以申真旭最后一个阶段的出色发挥帮助韩国队拿到了这一届的冠军。对，一个4连胜之后应该说是以最微弱的一个优势啊，战胜了中韩的主将啊，这个伊利寮跟柯洁，然后韩国队夺冠啊，这一届比赛也是我们先恭喜韩国队，对，特别是也是恭喜小生啊，就是整个这几盘棋赢的棋可以说是整体发挥是非常的出色啊，非常的有内容。嗯，那当然呢，就是说到这儿的时候我也忍不住回想，就其实因为刚好那一盘就是重赛的那一盘对小米的那盘棋呢也是我跟彭老师讲解的，所以其实回过头来想，其实小米那盘棋也很可惜，就他如果最后就是当时面对对方的这个不断的冲击的时候如果能够稳住的话，可能这一届的格局又大不相同。哎呀，这个就是说实话说没有如果，对吧，如果那个棋他不出那个漏，对吧，他就不会有后面那个重赛的这个故事出现，没有重赛故事出现，那个时候他是优势，那很有可能就能够坚持到终点，能坚持到终点，那韩国队就已经直接就出局了。对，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就已经不知道是什么情况了。但是呢没有如果，就是有时候我觉得这就是真实的围棋啊，棋友们，对吧，一招不胜满盘皆输嘛，就是就我觉得棋如人生嘛，就是我们要，对吧，谨慎了再谨慎，他特别是下棋越是优势的时候其实要越发的谦虚谨慎，就是不要有想法就是那个的话，就当然我觉得刚才陆说的跟小米的那盘棋，那其实也是我们可以看到小生在后面落后的情况下追得非常步步紧逼，追得非常的凶就是说实话和今天的伊利寮比就是一个明显的反差，对吧，他小生当时可不管什么风度也不管什么那个棋的形状的都是挑拣最狠的下也是这样子持续的压迫才会压迫出你的有某种程度一些小瑕疵是。所以说到这个我们可以继续看一下，就其实我们刚刚给大家介绍到这步棋的时候140就是感觉上已经有点劝降了，当然接下来黑棋这么重要的比赛他肯定还要再走一会儿。对对，我们来看一下他其实没有，这时候没有认输我们主要是留了一点点进程，这里也跟棋友们交代，但我没想到他马上认输嘛所以说本来我们差的很少了，所以说对，就是想着边给大家那个边看边把这个进程给追上了。对，在我们的预想之中应该是可能刚刚好，他正常还要下的嘛，谁知道他风度那么好。对，我突然一看已经离席了对对对，所以说我们就导致大概有几十步棋有点延后我们把这几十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这些棋其实没有什么实际的意义，都是绝对的先手也是打将感觉是打将对打完将之后这盘棋没有官子了，这里都是全是命令型的棋，应该说这几步棋就是换任何一个双方都能预料到的，就是相当于那个画那个国界划清这个我们国界线，而且是谈妥的情况下，没有什么争议。 对边境就是这样了对，双方都不吃亏然后没有什么明显的去哪儿找找
明显的能折腾的点了，就是好像真没有啊，一点没有。收侯就是收个官嘛，嗯，就是防止对方那个这边先手便宜啊，嗯，那你收个官，小生就接着收个官嘛，哎、这个几这个先手、嗯、啊，我来看一下，嗯，然后我也收一个。确实是棋盘非常小啊，这个冲源很大嘛，挡完之后这里可能还有可能会扣一点木给大家看。挡完往再往里挤嘛，往里挤你可能就不敢不粘，有可能以后有这个贴，反正就算你再粘我再挤，有可能以后你要补棋嘛，嗯啊、就这个木至少有七八木棋，然后还有可能未来会补棋，所以这步棋也是个大官子，感觉什么感觉猴还不如那个，嗯，可能还就我觉得这个就太老实了，肯定应该挡那个。以后往里挤，反正把棋脚稍微搅乱一点，被黑的白的冲了之后，这个局面就越来越清晰了。其实我们看到，然后对，所以其实我们在看，就这盘棋黑棋在劣势下的这种，收束和我们那一天，其实我们当时看小米也是优势，有一定的优势，但能够感觉到小生就真的是每一个局部都在挑最狠的，就你觉得不能打入的，我还要打入。我先拼了再说嘛，我先拼了再说，反正你最多就把我整死嘛。嗯。但这盘棋就会感觉一力聊下的很客气啊。对。这个断棋大概率也不便宜啊。嗯。感觉输出还不如顶啊。这样。顶了这盘是不是感觉天上还大一点？感觉说出来这样感觉明显还应该比下面大啊，这个段应该又亏了感觉啊，嗯，段的话白的顶吃，全部看到，这样他是想做一个搂吃啊，把这个角给吃住，但是吃住没有什么意义啊，嗯，因为你吃回来之后自己中间这两个子又掉了嘛，本来就是一个等于是双方对等的交换，脚上是获利十几目，但是这个中间十几目肯定也是稳稳的就掉了，嗯，所以双方又是打了一个平手，那局面就是越来越小了，而且甚至都没有地方可以下了。看上去其实黑棋这个中间，随着我们刚刚虽然说黑棋本来是想在中间要围一点，对对对，但我怎么觉得收着收着，我觉得这个甚至自己都会有点，对，我怎么觉得自己也不太有点保卫，不是很、嗯，但总体来说已经没有什么胜负了，这个时候啊，对。确实很无奈啊！哎，这盘棋真的，我感觉黑棋就是完全还是在暗木下呀，就是收木。不，这个就得不会给对方造成什么困扰。任何的，对。啊，这个就是下的太老实，不169是什么鬼啊？对呀、啊。我这么下肯定是赢不了的。我们来看169，不169，说实话，我感觉169就是赢棋的人下的棋啊。其实我觉得，就之前那几步棋，如果你。不告诉我现在形势啊！我你没准还以为黑的好呢，我就猴了。我是不？你看169，你还没准以为黑的优势对吧？对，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有点搞笑啊！这步棋它真的很有文化，就是那种内涵感，就是我们其实因为局部这个地方以后可以看成这样嘛，就是说，按理说你以后外面吃我一下，这个地方其实没有什么木，但是呢，黑棋这步自提它的韵味在哪呢？就是说以后我有可能可以拉出来，啊、然后呢，给小点上面对，如果你硬呢，我这个上面就厚了，对吧？这个它其实是在我这种，比如说我这个时候需要防守，然后我是一步可能坚固的感觉，这个就是很像是刚才小生那种弯的那种状态。问题是人家是赢着的，你是输着的，就有点迷茫，怎么就是哎，这有一个胜利宣言，这怎么也有一个？对对对对，我们来就摆几步吧，最后几步先摆吧。摆完这个好奇怪啊，就是怎么感觉，哎呀，这个当然也没什么可苛求的，确实怎么下都输了就是了。嗯，我们就简单给大家判断一下吧，这几步摆完。对，但大家可以想一下，相当于下到这儿以后是黑棋在一路不，你要不一路摆也是个说法嘛，就打完之后至少还能考验一下别人，都被人家下了，就是那个。简明的，嗯，这时候我们可以基本上可以给大家那个单不够，数个目了，他行，我们再定几个行，因为其实都是命令型的、啊。对，把这几步填完之后，给大家数个目。啊、白棋真的是，我觉得小生也懵了啊，嗯，肯定应该很想想是不是我数错目了，你自己提是什么东西啊，对吧？再想想好像不可能呀、啊嗯。黑棋这步收的大吗？我怎么觉得也不，露露，我觉得他提的那一瞬间，小生肯定。闪过一个念想，是不是我数错目了，对吧？要不然你提那儿就感觉不是一个输棋的时候该做的事儿。对，但是再数一遍，我相信还是我没数错。行，嗯，然后我们就可以啊、哦，没有粘，给大家判断一下。嗯，他不在外面。嗯嗯，对，我们把最后几步给大家摆完、嗯。好，然后我们就可以给大家判断一下，嗯、到底差距有多大啊？这些棋都是先手，因为这边断完之后白的黑的往这边连，然后最后小生把这个搬进来，对，搬进来之后呢，白的黑的大概率现在不能硬了，不能硬之后应该大概率会拖那个啊，但我们不用摆了，我给大家数一下，嗯，好，
在黑棋这块。这块是石木棋啊。嗯。啊，只有石木棋啊。石木棋，严格说还九木半。好吧、啊，就是感慨一下，为什么这么多人走石木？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十一三十一三十六四十四十一四十九，这次给他点一目五十。啊，我就是六十目，六十目好像数不出多的了、嗯、啊，全盘六十，这里最多还有半目棋，但是这里还少半目，也就六十目了。好，我们来看白棋，白棋、啊、刷黑的拖完之后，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嗯，十目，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嗯，这地方十三吧，啊，其实还可能还有一点啊，二十三、二十二、五、二十六、二十七，如果他黑白的打到的话，三十七、四十七、四八、四九、五十五一五二五。五十三、五四五、五十六、五十七、五十七，白黑的刚才是拖完之后是六十，也就是说还是你盘面三目该我下，大概盘面三目左右该白的下，嗯，也就下到后面也就是一个黑的盘面领先一点点，对，估计有个一目两目，一目两目的样子、嗯，对，三目肯定到不了嘛，因为该白了收官，也就盘面大概一两目的样子，如果算上六目半的天目的话，也就至少是要输四目到五目左右，嗯，所以说这时候呢，也就医疗就爽快认输了啊，是的，确实这时候也没有官子，他这个拖最大，拖完之后该白的下，白的不管走哪，那个应该就结束了啊，白的能够到58到59的这个目数，黑的也才60嘛，也就这样了啊，嗯，所以说大概盘面两目左右吧啊。对，感觉这盘棋其实说实话可能跟我们之前预想的精彩程度或者说对抗程度相比，还是感觉伊利辽没有那么发挥，因为我们之前也给大家介绍了，其实伊利辽在迎战这个比赛之前呢，自身的成绩也是不错的，而且他的这个力战型的棋风我们今天也给大家分析过，就其实在这种重要的比赛当中，如果你有一点上手心态，这个棋不一定好下，因为你如果就心里就觉得这盘棋你好像已经要赢了，那你肯定会有很多担心的地方。其实从这盘棋小生的一开始布局的选择风格也可以看出来，他就是觉得我可以先稳住，然后等待机会慢慢推进。但感觉上黑棋作为一个比如说冲击的感觉，但他并没有就是展现出太多明显的机会。对，应该还是中间的攻击或者是一些攻守的这个决策上明显的有一些矛盾。然后后来被白的顺利，特别是左下方顺利做活之后、这个、其实肉眼都能够看出来，特别是那个飞出来45那个子被割掉之后、嗯、说实话明显能感觉到局势非常非常不利了，后面虽然在左上角也是下出了一些手筋，但总体来说并没有说能够扭转局面吧、嗯、应该说总体来说下出了水平，或者说是也是尽力了，但是呢中间总感觉缺了一点那种就是把自己抛出去的那种气势啊，就是本来不管是这盘棋的输还是赢应该能下得更加激烈精彩一点，当然了我觉得日本也是再一次展示了他们的风度啊，就是还是有很多值得学习的地方吧，但是从胜负的角度这盘棋总体来说应该说依然是小生的一个总体的好局。嗯，基本上可以说是也是没有给对手什么机会、嗯、我们可以再切回棋盘看一下、嗯、应该说在布局的时候我们一直强调其实黑棋上来的这个打入了再逼，这里是推荐棋友们可以直接照搬、嗯、应该说对下的非常的华丽，对对，但是后劲有点不足，特别是在左下方啊。对，从应该说我们之前彭老师也给大家说，如果这盘棋输了，就是从这步棋开始。61应该是要背锅的，或者说从这步尖开始，他的这个可能方向就不对。他攻击了一块完全不可能攻得到的棋啊，嗯，应该把更多的目光转到左下啊。而他选择了攻右边，就感觉这个失误非常的明显。对，之后的话被小生左边桎梏成功之后，左下整个时控其实一直黑的就很吃紧了。对，我们其实可以在最后看一下就是当时的那个感觉，就我们之前给大家分析的时候是这样，然后觉得黑棋如果能够比如说我们都说的是阵地战的格局，就去抢地盘然后抢控，这样的话其实这盘棋真的还很漫长也不一定，但就这一个局部下完、这个局部说实话大家再回到当时我们，因为我们刚好那个时间点也是我们快要开始跟棋友们一起来看这盘棋，我们之前还觉得好像黑棋这盘棋的前半程发挥的不错，然后感觉会很精彩。对，露露还有其实露露还觉得
我还在觉得。你觉得那个叫什么？可能今天没准，日本的伊利寮也许会有一个惊喜，或者说是就给日本队带来一个惊喜啊。嗯，但是说实话，但没想到。我对这个流程啊，就是我觉得还是比较熟悉的，就是似曾相识。这个不是我们那个黑日本的啊，嗯，就其实就是他们其实最大就是在这种关键的地方，他们总是会有一点那种显得有一点点。就是太有风度了，这个旗下的，你知道吧？太讲究那种形状和那种，就是所谓的那种效率了。嗯、像这个时候拼刺刀的时候，对我们来到这个时候，其实白的刚刚处理好那个左下，而且左下明显是没有完全两个眼的。嗯、这时候黑棋对吧？完全可以通过进攻左下来谋利。即便不进攻左下，这时候目光焦点一定也是上方的打入，对，或者是左边的这个拆边，对吧？就是肯定逃不出这三步棋的，嗯，最啊这个没有挤啊，对，逃不出这三步棋的，因为刚刚点一下之后是有用的，不点对方可能会跳过来，就点的时候点不到了，所以点一下会延缓对方从这边突破，从这一带进来，对对对，他这样只能虎嘛，还可以搬嘛，而且这个盘棋大概率是不会去吃这三个子的，却没有空吃这三个子，所以这步点看起来是不错的，嗯，因为没有时间去吃这三个子，感觉也没有什么问题，但是你点完之后。下一手下一步棋我觉得是致命的一个决定性的或致命性的，就这个时候其实就是三步棋可以下眼见的，一个是左边的 B， 一个是下上方的打入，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挡下去先攻那个左下，通过攻击左下谋利，就是说句实话，如果你认为今天是一个相对比较下风的一个状态需要拼搏的话，那我觉得挡下去是最好的选择、嗯、而且之前的话其实伊利寮已经会这个脚上为了攻击左下已经付出代价了的，对，所以这时候挡下应该说从思路的连贯性上也是顺理成章的，对吧？不管白的怎么腾挪，他一定会通过这个挡下之后能够拿到一些小便宜的，嗯，这样的话呢，局势肯定是能够下的。这个时候黑棋啊，是的，而且大家也可以看到上方的打入和左边的拆边其实是一人一个的，黑白棋其实。就哪怕拖先抢一手，黑的也不是特别怕。嗯，所以这样的话，如果按照正常的逻辑跳出去他追击的话，其实我觉得甚至没有感觉黑棋有什么不满。对，而且就算跳完之后，你实在不行，回头以后再接嘛，那边就全是空了。你这里也更饱满一点。对对对，就这个应该是能够预料到的。挡完如果他跳，你再想怎么下嘛，对吧？总是这两步不会亏，而且也不会遭受小胜这个反点，这个反点现在也不敢点，应该，对吧？就是这是完全能够想到的一步我觉得比较不错的棋、嗯、但在这个最关键时刻不知道他当时是看到了什么考虑，对，看到了些什么，其实说实话这种高手相争，你下一步看起来明显缓的棋之后啊，球们，对，就是我觉得就很危险了，球们，嗯，应该说白棋先手顶在这儿交换一下以后，其实马上在这儿处理下的也不错，可能被顶端的时候感觉就已经很累了这个棋、嗯、可能伊利寮下的时候他未见得觉得你这个地方很好处理，他觉得如果你可能缓一手那我继续抢别的，如果你走别的以后我再攻你，他可能觉得我觉得陆你说的很对，有可能也是忽视了对方顶端的这个弃子的一个好手眼力性，我觉得因为本来他肯定觉得智力是能为的嘛。对，但是不管怎么样说实话这步棋还是说不过去、嗯，因为本质上来说，其实我们再次看到他，你对这块棋有想法，真的，我觉得就不应该有这个想法。对对对，其实是有点匪夷所思。你对这块棋有什么想法吗？而且之前说实话，小胜已经够缩了这个地方，对对吧？你还要白了怎么样呢？人家就已经都不空也没有了，这边也被你逼了，上天上也被你掉了，也被你点了，啊、你还想怎么样嘛？对吧？就剩这五目棋了，说白了，就剩这个方块这五目棋了，对吧？没这五目，直接就死了这块棋，所以。人家已经说白了，稳健到了极限了，嗯、所以这块棋你就不要去再去整他了，还是不要对他有想法，不要惹他了嘛，对吧？就你这步棋，说实话，真的，不管怎么看，就是比较遗憾。我就站在日本队的角度，这步棋下的确实是攻守的这个目的性非常的不明确，对，没有找到正确的目标。而且这步棋下完之后，明显马上就被小胜抓住了机会，对，而且一个定型。基本上这一个定型之后好像从军事一下子就变成白棋，而且他顶你也没办法，你也只能打，对，这几步都是必然的，他走完那一顶头，嗯，然后如果说这个局部的战役呢是让白棋取得了优势的话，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回到这步点完之后 点的话就是一锤定音了，对，就感觉进入到了
盛世。这个时候这部这时候其实有两个选择，一个就是刚才露露说直接搬过去，正常是人是这样的一个思路，嗯，因为打下其实是亏的，上天上那个就这个地方就不是挖了，是被冲死了，其实又损布又损眼的，嗯，唯一的好处是天上有个断，其实这步打也是感觉明显有点小亏的，嗯，应该正常补回去会好一点，但是呢，不，你既然已经决定了，我觉得这个棋就是现在自己最大的矛盾点就是什么呢？你无论如何要逼迫对方补断嘛，你既然逼迫对方补断，那你无论如何这里是肯定这个子是不能掉的，嗯，那这里不能掉，那你肯定是要连的嘛，你连了再说呗，对，对吧？因为你这步棋打吃的最目的不就是想让他去补断吗？你不补断以后我断你，其实已经很直白的一个思路了。那这个时候你肯定是要救这个子的。后面那一串真的我觉得就是华而不实了，看起来很美球们，然后没有实惠啊。对，应该说接下来这几步就是如果说这个比起这个是稍亏，那就是彭老师刚刚一直给大家强调，就冲的时候黑棋最最后啊，我觉得贴是决定性的，缺完应该就输了。这你但凡团回来这个棋，其实就差一点也还在这个漫长的对对对，至少比实战强，反正对实战真的有点匪夷所思。说实话，这一串下下来有点选择完应该就结，基本上其实虽然后面。这边可能还有一些小瑕疵，但是总体来说局势肯定已经是非常不乐观了。嗯，而且呢下整个左上的战斗白的应该出不了什么大问题，因为白的最多就是不攻击黑棋了，不谋利了，他自己是崩溃不了的，所以应该说是非常的遗憾啊，球、嗯、就是特别是最后的这个81、83这两步棋。就这步棋是最后的、嗯、就是真的是再给大家对比一下，如果是这样，虽然说黑棋也确实整个这个战役不是很理想，但我们可以看到黑棋是自己的头和白棋这块无论如何它没有活动，至少我们某一天还能断你。对，然后我如果想要总攻的时候我至少一挡嘛，对、啊、你还要补，这是最起码的。但我们看到真的当时他这步挡、啊这个、之后哇，这个地方一定型完真的关键是你不可能看不见靠断的呀。对呀、啊、这步靠断真心不难呀、啊、这步靠、嗯、对吧，我觉得说实话这步靠的水平就是能看到这个水平，我觉得稍微有一点段位的棋友可能甚至都能看到啊，就是对吧，借一个巧劲儿嘛，就是借个劲儿嘛，你粘我爬我的靠不是效率更高嘛，你反正现在又不能冲，对，你冲完我把你拐下去你就崩了，对，对吧，那如果你同样度，那我就不粘着，我藏在外面。其实这步棋非常的就是一个小技巧，我觉得一个标那个手筋可能算不上、啊、嗯，或者说算是个小手筋吧，所以这个失误真的匪夷所思，他挡的时候他看不见几个靠吗？我觉得不可能，所以不太理解，就是棋友们再反复对比一下，就这个图怎么可能黑棋觉得这个图会比刚刚团中那个图，唯一的就是下不出手 啊, 啊，他们觉得这个内心的对于迂行的抗拒，对那种求道的抗拒我告诉大家这个真的是有的啊，有可能就是不愿意下这种不愿意下这种棋，他们会有自己的那个一些坚持一些原则啊，当然这个原则的、嗯我觉得某种程度也是对的，但是呢在竞技的层面上会让日本的棋手有时候放不开手脚，嗯，就是对吧，下不出最狠的那种棋，就是还是会有一些些许遗憾吧，但总体来说这盘棋好像也没啥可遗憾的啊。嗯，对，因为就算不稍微都下对也就是个军事了、啊、对，或者说黑棋就算优也非常的微弱啊。嗯，但无论如何吧，这样的话这盘棋其实基本上申真绪还是体现了一个比较高质量的一个面貌，可以说他这一次的农心杯不仅是最后的成绩上啊，他非常的满意，那从棋的质量上其实他也展现了他很强大的一面，也可以说接下来我们中国棋手也好或者说世界棋手对于他来讲肯定是一个我们需要重点去研究他，然后期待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能够去挑战战胜他。对，就是特别是中国的这些世界冠军们，对啊，被我们寄予厚望啊、要想世界大赛拿成绩，我觉得是绕不开申真绪的，不管是团体赛还是个人赛啊，希望大家多加油吧啊。对，而且其实从棋的内容上，虽然我们之前也提到了，其实最近小申这一两年的数据上已经非常的恐怖了，但我们其实一直有看棋的棋友们也可以看到，在棋局内容上可能很多时候我们的高手是会在比较靠后的阶段出一些小问题，也让我们感觉到就是小申并不是说已经强大到我们不可战胜，而是说我们自己能够去找到我们比如
说在后半盘一些会出错的点，还有包括继续的研究整个跟他的这个风格，我觉得对未来还是很有信心的。所以这一届我们的农心杯虽然成绩不太理想，但我相信我们的高手好好加油的话，在之后的世界比赛当中，我们也期待大家有更多精彩的对局。对，更优异的表现吧。其实有这样的对手也是一种幸福，要不然的话你很容易骄傲自满，自己就躺平了，以为自己已经天下无敌了所以说有这样的绝顶的高手跟中国进行对抗，我觉得本身也是一个幸运的事情也希望我们的这些国手们未来有更好的表现。好的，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一次的农心杯直播就到这里告一段落，最终呢是韩国获得了冠军。那么我们今天的解说呢为您讲解到这里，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们之后的赛事直播，谢谢大家。